也就是回来吧族人。那接着呢，是由太鲁阁族的，也就是我是太鲁阁族。对。Sayang Rasa megai balik Supung kalas heni Uyas ni megali Beda dudur nami Meseasu nami Sami kagen desan delugu Sejak delugu kayami再次用热情的掌声，谢谢峡谷乐舞团为我们带来精彩的表演。那接下来呢，是由我们的简明贤基要秘书，有请我们秘书来为我们致辞，谢谢，掌声欢迎。已经忘记了哈，自己当过主持人，这要开机要3秒钟才可以讲话。
我们青年论坛的主讲人以及分享人哈，还有我们在场的我们花莲县政府原住民行政处我们的 Logan 科长，欢迎，以及我们立法委员服务团队王君宏，欢迎，欢迎。再来就是我们黄福祥代表，欢迎代表，以及我们夏义松代表，欢迎，还有我们白秀娟代表，欢迎，以及我们部落事务组长们，给自己掌声一下。还有在场与会的所有的好朋友们，所有的家人们哈，大家平安。平安。这个不要太严肃哈，放轻松一点哈。开这个会就是要轻松了哈。刚刚舞团就是要让大家放松放松哈。那我是秀林乡公所的机要秘书哈，这个月初才上任哈。那今天代表乡长哈，站在这里来跟大家见面，带着乡长的精神的鼓舞哈，带着乡长的精神来鼓舞大家哈。今天行程真的非常的多，我们昨天瞧行程之后，乡长就从南哈再往北一路哈，可能到我们这里来哦。中间如果有时间，他还是会来这里跟大家问候哈。那所以乡长呢，他非常重视我们这个太鲁阁族青年论坛的议题。那我们乡公所在2022年的时候，也办理了第1届的太鲁阁族青年论坛。在2023年的时候，上旬哈，也成立了我们秀林乡公所青年发展委员会。原本哈我们的人数哈含召集人只有23名而已，后来那今年又加入了生力军哈，有2位平地原住民的身份的委员，目前共有25名青年青发会的委员哈。我们都知道青年哈年轻人是非常有力量的哈，所以它是延续我们部落的一个力量。无论在我们的部落产业、社会福利等等，以及文史保存、推广以及教育民生等，我们有很多都是参着我们青年所倡议的建议跟想法，来推动我们乡镇作为很好的一个依据哈。那所以，我们秀林乡公所在110年办理了秀林乡青年暨地方创生的这个论坛计划哈，而且呢，邀请我们就是我们在乡的我们乡内的各领域发展卓越的青年，分享他们一些成功的经验，在他们的心路历程里面一起来分享。那在这对谈当中呢，发生了很多的火花，目的其实用意就是要凝聚我们部落的年轻人的一个向心力，提升了我们太鲁阁族的认同度。那我们也可以知道，我们可以挖掘很多的各部落的创生契机哈。那主要呢就是让我们的青年能够回到部落里面哈。那所以我们在04、03地震之后呢，我们秀林乡哈真的不断经历了天灾的侵袭，然后我们秀林乡公所大家都看得见哈，非常的认真，非常的努力来解决我们族人的问题。好，我们乡长在这地震期间哈，真的工作17小时，任劳任怨。好，每次到公所的时候都很疲惫的样子哈，所以不断的在处理我们的工程的问题、各界的物资，还有很多慈善基金的协助，这些其实我们都看得到哈，看得到公所的努力，不断的在努力，为我们族人着想哈。可是最重要的一点，我们不能忽略的是，就是我们青年人的声音，你们说对不对？对。要给年轻人掌声一下哈，要给自己掌声一下。所以在未来哈，如果我们不能创造哈，我们如果不能创造一个就是在未来能让青年学生留在家里哈，留在家乡发展跟服务，
包括我们的环境，包括社会福利、民生经济跟医疗观光产业，甚至是文化保存。如果说我们没有建立好这样，没有创造好这样的一个制度的话，我们将会渐渐的没落所以这是我们身为在场的责任，是我们大人们的责任，也是在座每一位乡亲的责任所以今天在这里，在座的每一位好朋友们尤其是年轻人，包括在座的每一位，我们要仔细聆听今天主讲人的分享以及主讲人跟分享人我看到我们当中的资料其实很多都是我们在地优秀的青年包括我们的主讲人跟分享人都非常非常的优秀，我都认识他们。他们在部落里面，他们也是一个奇迹。他们在部落里面创造了很多很好的一些经验今天我想大家坐在这里应该会非常非常的丰富那所以有很多对于乡公所的建议跟发展期盼我们可以把这些好的事情、好的建议带回乡公所回归我们乡镇的政务来做调整那玫瑰乡长常常一直讲说，打造幸福秀林其实从来都不是一个口号那历任的乡长都不断的在努力，都在做这个事情包括我们玫瑰乡长，他一直常挂在嘴巴上，就是用心研系各项文化的传承并为太鲁阁族人带来塑造一个梦想跟蓝图。那希望让我们的子子孙孙能够享受到这幸福的一个果实。那在这里祝福我们所有在场的好朋友们今天丰富的青年论坛的活动能够圆满顺利谢谢。谢谢，再次用热情掌声，谢谢我们的简明贤机要秘书的分享。好，我们再补充介绍我们的骆燕玲骆主席来到我们的当中，欢迎骆主席，欢迎。还有我们白世义代表，欢迎代表。好，现在邀请我们的贵宾致辞。好，那首先邀请我们花莲县政府原住民行政处的科长Lukin 科长来致辞，欢迎。欢迎科长。好，谢谢我的哥哥主持人简明贤大家好，我是花莲县政府原住民行政处舞蹈行政科的科长，我是 Lukin， 我是秀林人但是我的家在大山现在的嘉山基地里面。那但现在是没有住在秀林乡，我是住在北埔。那今天代表我们原民处独孤沙运处长来参加这个论坛的活动刚刚秘书有讲到大家要活泼一点，要开心一点不要太严肃过去我们太鲁阁族可能是从历史的脉络上面，或是历史的事件上面。其实，在很多的活动，或是论坛，或是课程，或是会议，都非常的严肃。那这个相较于阿美族来讲，看我们黄代表的脸，他从一进来就笑到现在，这个跟阿美族对比是不太一样好，那今天的这个论坛我们的要讨论的议题非常丰富那从自治，从经济，从教育文化，再到我们的社会安全网，这已经囊括了所有在一个社会体系里面都应该有的议题。那刚刚的这个刚刚的开场的一个这影片里面有一句话我比较有印象深刻，他是说愿景要转为现实但是我自己觉得，我愿景，我们太鲁阁族的愿景要逐步落实。以最近来讲，现在的新政府，现在的曾主委，现在他目前要推动其中一件事情，政策
就太鲁阁族要自治。除了太鲁阁族，还有鲁凯族，还有兰屿的雅美族。那我们太鲁阁族就在这个自治的议题的当中，所以今天讨论的这个议题，对于我们太鲁阁族将来自治非常重要。那可以让大家提出自己的意见、自己的看法，准备要迈向我们太鲁阁族的自治。那中央政府也在推，地方政府也会更努力。当然，我们自己也要准备好准备要自治那今天除了代表县长，其实我自己也是被受邀请的那我不晓得说怎么今天变成我来致辞我应该是不要穿着背心是来听这个论坛的那但无论如何，那我还是要代表我们处长来祝福我们这个会议圆满成功，祝大家平安喜乐健康，谢谢。谢谢罗景科长。好，接下来我们邀请我们代表会的主席骆燕玲主席，欢迎不要太严肃哈，主席掌声鼓励一下。哎，有点严肃呢。最辛苦的主持人，以及在座的贵宾，以及在座的各位年轻人，大家早安。早安。不管年纪多大，今天就是青年论坛，所以我们在座的都是青年人那昨天我跟乡长还有我们秘书，我们一行人，昨天我们去了南投县，然后我们回来很晚了，大家都很辛苦。那今天这个会议我们一定来参加。那乡长的行程好像在南区吧所以我先过来，因为今天行程很多。那在这里我参加这样的会议是给我们年轻人打气。那其实在王乡长的任内，他做了很多不同以往的一些作风，一些不管是文化啦、活动啦各项，他都有做一些改变。那在我们这一届，我们也很认真，我们这些代表那现场有介绍一下，我们有黄福祥代表，欢迎代表，还有我们白秀娟代表，欢迎代表，还有夏一松代表，欢迎，还有我们白世义白代表，欢迎。其实我们代表这一届都非常的认真，我们倾听民意。那今天是年轻人的天下，你们有什么想法？新的想法，或是我们做的不足，或是公所那边做的不够好，大家都可以在今天的会议上能够讲一些你们心里的话。我们什么地方要改进，我们都愿意改进。这是我们现在秀林乡愿意听大家说采纳大家的意见。那我们代表会也会跟着我们公所一起改变。所以今天尽量讲，就是不要太严肃。刚刚有讲说用诙谐用轻松的方式听今天的课程。那在这里，我预祝今天的会议能够圆满顺利成功，也祝福在座的各位身体健康、平安喜乐。谢谢大家，谢谢代表，谢谢主席。这样好了，我们听一听一些年轻人的声音也是我们在场的贵宾我们请我们立法委员吴立华的团队君宏来讲一下，因为他也是年轻人所以他可能也有他的想法，他也是我们今天的贵宾，我们请他也来讲几句话欢迎。欢迎。好，大家好，大家早安。早安。好，我是立法委员吴立华，花莲服务团队的地方特助。好，那也是吴立华在花莲的秀林乡的青年总召。那我叫君宏。好，那我是来自南秀林慈南文兰村那边的啦我是苗湾的小孩啦。好，很开心啦今天可以代表委员来参与这一场论坛的开幕式那其实我刚刚很认真的看了一下计划缘起我觉得这个是我说我就不要讲得太严肃嘛既然刚刚已经有说不要太严肃那我就讲一下，其实我不是纯正的太鲁阁族我妈妈是太鲁阁族，我爸爸是平地人。可是我大概在16岁、17岁的时候，觉得不对，我应该要回溯我自己的文化啦，还有我自己的身份类别。所以其实，在族群认同这一块我其实蛮晚才被自己启发，其实是自己启发。那我也要说就是说这几年其实我在观察，因为其实我一直以来都在花莲工作，从读书然后到大学再回来花莲工作，我这样在花莲10几年的工作，其实我有发现一件事情，就是近几年太鲁阁族
不管是在一些文化的工作上啦，或者是一些产业的工作上，越来越蓬勃发展。那也谢谢乡公所哈，这几年在为族群办的一些活动，其实我觉得都很有意义啦。然后而且也有就是真的是把我们自己的文化传承出来。那这一次其实04、03地震之后，刚刚明贤大哥有讲到公所非常的辛苦，乡长非常辛苦。有一天我跟乡长早上还在崇德。下午我们又在水源又碰到了，乡长说你怎么也跑得那么勤？没有，是因为委员有交代。好，委员其实一直在交代说，04、03之后呢，只要讯乡这边呢有任何的问题呢，其实都要传达上去。那这段过程当中，其实我也认识很多在地秀林这边的朋友今天有12位分享者讲者我觉得里面就有认识了5位。好，那我其中我看到后面最后面有一票都是社工界的朋友，好，这也都是我的伙伴啦所以其实在这里也要鼓励大家年轻人，我们我自己会站出来就是说参与公众事务，其实也是觉得应该要为这个族群为这个地方来多做一点事情。好，所以其实透过这样子的论坛的一个互动然后交流，其实可以激发出更多的想象，还有跟创造更多不一样的一些发展。好，所以其实刚来看到很多年轻人其实要鼓励大家，勇敢的站出来，然后去参与更多的公众事务，把自己的想法提出来，然后为了自己，为了族群，然后为了这片土地的大家。好，那我们就到这里。好，谢谢大家。谢谢我们吴丽华委员的特助刚刚讲的是年轻人我们再派一位比较年长刚刚主席还没有进来的时候，我就跟夏一松代表说，你要致辞，主席来了主席换主席致辞。但是呢，他也是年长的。我们刚刚听到的是年轻的声音，我们听一位年长的贵宾来讲几句话。我们的代表来，夏一松代表，打黑巴了欢迎代表，大家都认识他嘛在座的要掌声一下大声一点，这样，谢谢。我们最优秀的主持人，还有与会的各位来宾，还有年轻人，大家好。好。好。当我收到这个邀请函的时候我在想，我是已经是60几岁的人，一直在想是不是适合参加这个青年论坛，一直在挣扎要不要参加这个会议。结果我打了电话给白秀娟，还有白代表，还有我们的黄代表，他们都出席了。他们出席，那我怎么可能不出席呢？我就来了。就来到这边来，也非常的很难得因为过去可能没有当过代表吧，过去有没有推动这样的青年论坛，我不知道但是我是第一任选上的这个代表，但是我很讶异，怎么有青年论坛呢？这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政策，我也非常非常的赞成其实我们富士村的年轻人他是在国家公园的那个景点里面，非是站着一个观光的景点在这个地方，我相信，我们的年轻人从乡长这样办理这样很多的文化传统舞蹈表演这样子，各项的活动，在我担任代表了以后我不是很认真了，但是我很认真在听，很认真在看，办理的非常非常的好，非常的好，这个毋庸置疑到哪里，乡长有时候会带我们，不04、03以后，还有各项的活动，他一定不会忘记代表，跟着他走，这样子那么年轻人呢，在国家公园这个地方一定有很多的意见。跟国家公园之前在带管处之前一定有接触也有很多的意见。我希望借着这个机会呢，我们的年轻人都发表自己的意见，都发表自己的想法为了将来这个延续下去，
让我们的这个年轻人哦，将来会过得更好，因为青年人是国家的中坚呐，也是国家的栋梁，也是部落的精英呐。希望能够珍惜这一段时间啊，这个时间好好发表自己的意见。那么也感谢乡公所啊，积极推动这样的一个论坛。那么我们代表会呢，一直扮演着赞成、支持啊。最后祝大家平安喜乐，谢谢大家。好，谢谢我们的代表哈，他一讲话他就像年轻人一样哈，多么的有冲劲哈。来，我们再介绍与会的贵宾哈。我们先介绍我们傅昆萁立法委员的主任哈，薄江生薄主任，欢迎主任，以及我们亚洲水泥的，他有2个身份哈，一个是专员跟顾问哈，曾金龙哈顾问，欢迎顾问，还有我们户政事务所好主任吴明贤主任好，欢迎主任。好，那那个薄主任要不要讲几句话？好 ，OK 好。好，等一下呢，大家还有很多时间可以一起来讨论，可以一起来分享哈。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也不能耽误主讲人跟分享人的时间哈，宝贵的时间哈。所以我们今天贵宾致辞就到这里哈。希望今天的与会丰富之旅哈，希望能够大家能够丰收圆满哈。谢谢大家，谢谢。好，谢谢我们机要秘书简明贤致辞。那这里要邀请我们的与会长官，好，我们一起到台前，然后排大合。好 ，OK， 那我们接着，好 ，OK， 我们就坐就可以了，谢谢。那接下来呢，我们的那待会的要进行的议题呢，也就是第一个议题。那第一个议题呢，主要是由积极参与太鲁阁族民族权益运动的，以及承认总统府原住民族历史正义以及转型正义的委员会委员，在这里呢，也要掌声欢迎我们的忒拉优道主讲人，邀请，掌声欢迎。那在这里的话，我们先大合照。那大合照的话，先请我们的长官，那我们就在位置上就坐，然后我们会有我们摄影师，然后帮大家做合照的动作。好，好，那我们一起往台上看，好，然后微笑可以比个爱心，大家可以开心一点。好，好，来好，雅古德鲁蹦，好 ，OK， 好，比个拳头，蹦，好 ，OK， 好，那再一张是我们再拍一张，谢谢。好，比爱心。好，谢谢现场，谢谢所有的嘉宾。那接着呢，是由我们的第一个议题，也就是太鲁阁自治议题的分享。好，那这里掌声邀请我们的主讲人忒拉优道。感觉都帅，不要那么厚。哈，我第一句我都会用我们的族语来问候了哈。不要那么厚的意思说，你们有力量吗？啊，这是我们太鲁阁族的问候话。啊，过去我们的祖先呢，住在山上里面，你必须要很有力量、强壮，才能够活下来。所以我们问候的话就是说，不要那么厚啊。好，我就看到 Logan 在这里哈。Logan 本来是在行政原民会里面上班哈。过去
我们推动自治的时候，他还在原民会那个最近就调到我们县政府那我们的族群呢，其实证明完成之后，我们就一直在推自治从2005年开始好，我们这边有很多代表还有我想不一个个念了那我们骆主席还有夏一松代表，还有这个，因为其他的代表我就不一个念好了好不好？今天来分享这个自治的这个议题。我现在看到我们的族群现在我们在推动证明运动的时候到最后那个气凝聚力非常的强。我们前不久到万隆乡，也是在讲证明跟自治今天是秀林乡的青年论坛，我感觉到我们的凝聚力跟气势，跟当时在推动证明的时候，慢慢回来了，慢慢回来，所以我觉得非常的高兴看到这样尤其年轻人进来，这非常的重要那我们这个议题，我们讲太鲁阁自治的展望但是我们必须要跟各位介绍一下，就是说为什么我们要推自治证明完以后，为什么要推自治？我们证明最主要是在争取我们的民主的生存权，因为没有证明，我们没有办法认识我们太鲁阁族基本的民主的生存权是不存在的。那为什么要自治？我们活在这个土地上，除了活在这个土地上之外，我们要的是什么？要尊严，要平等。我们在这个土地上如果没有基本的尊严跟平等，你有了生存权，其实是没有什么意义的那我们要争取民主的尊严跟文化的平等，这个就是我们推自治的目的我们长期以来，台湾其实是从我们原住民原来就住在这个土地上超过7000年以上的时间那前不久这个后来西班牙、葡萄牙还有明郑明朝的郑成功、满清政府，一直到日本统治台湾，到最后中华民国政府来到台湾那虽然这个中华民国政府推动了山地平地化的政策或者说山地现代化的这个政策，但是我们的文化、语言的流失、土地的流失是非常的严重的所以过去我们是在国民政府来到台湾之后我们是以汉文化为中心的这个政治体制。其实当时中华民国来到台湾的时候，他们把在大陆的政治体制带到台湾来是这样。再加上资本主义的社会经济之下，我们原住民生活在这个土地上其实慢慢被平地化这样的一个政策被同化，所以呢，我们自己造成了对自己的民族的认同跟文化的认同慢慢的丧失。一个人一个民族对自己的文化不认同的话，这个人他就会没有自信心，自信不够所以呢，所以我们唯有推动这个自治，才能够真正的摆脱这样结构性的不利我在后面我会详细的跟大家介绍台湾原住民族其实不是人家讲的是少数民族我们是真正的生活在这个土地上的南岛民族。那根据这个美国的社会人类学家的 Diamond 他在2000年的时候，他在英国非常著名的期刊叫《自然》期刊，他发表了一篇文章，叫做《台湾献给世界的礼物》（Taiwan Gift to the World） 这个文章不是随便看的，它是根据语言学家、社会人类学家、细菌肿瘤人类学家，还有很多的这个不同领域的这个世界的著名的学家，他们研究台湾，结果发现了我们台湾原住民很早就在这个土地上，所以其中有一个语言学家，美国著名的语言学家叫 Robert Brush 这个人呢，他在1988年就发表了一篇文章，他说，台湾拥有南岛民主语言当中最多样、最古老的原型的基因。
这个是南岛民族的基因库所在。也就是说，所有生活在南太平洋地区的这个南岛民族，他们的语言都是从台湾这边过去的。这个是有科学的根据啊。其他的南岛语言都发生在比较晚于台湾，所以从人类的迁移的历史来看呢，台湾南岛民族中，在南岛民族中的地位，就像我们常常讲说，我们人类的起源是从东非来的一样。我们南岛民族的语言其实就是从台湾这边来的，所以台湾是南岛语系的原乡。台湾原住民族是属于台湾南岛民族属于南岛民，台湾原住民是属于南岛民族哈。我们台湾有一个非常有名的细菌种类的人类学家啊，这个也是我的好朋友啊，陈耀昌，他出了一本书。其实他花了40多年的时间研究台湾原住民的这个从我们的细菌里，人体都有细菌，这边研究的结果，他发现了台湾原住民在这个土地上，其实超过了7000年的时间。所以国际很著名的学者所极力标榜的南岛语系啊，台湾本来是应该以此为傲的啊。但是过去因为帝国主义的统治，在过去大家都认为是大中华国族主义，还有台湾从大陆移民过来的这样的一个垦殖移民，被开垦的移民呢，就台湾变成他们主流化的这样的意识之下。他们透过同化的教育的结果，还有一般社会刻意忽略了南岛文化在台湾的地位。我们的南岛文化的语言呢，慢慢的消失，文化慢慢的消失，也失去了台湾的南岛中心地位跟特色。其实，南岛民族的文化跟语言，它是有世界文化遗产的这样的一个资格。但是因为在台湾是属于中国的一个部分，因为这样的一个政策之下，台湾南岛文化就被消失了，啊，就很可惜啊。但是呢，我们一定要好好的把这个地位呢，慢慢建构起来，从自治才有办法啊。自治的目的是什么？就刚刚讲的，捍卫民主的尊严，实践文化的平等，找回民主的固有权跟自信心。什么是固有权呢？原来我们这个土地上，我们也有的权利啊，土地权、文化权、历史的诠释权。我们的历史，我们自己来解释啊，不是从外面的外来的政权来解释啊。还有土地上的人文跟自然资源的权利啊。那如果说我们把这个找回来，对于台湾推动多元而平等的台湾的新社会哈，是有帮助的。我们台湾绝对不是400年的历史，我们族人呢，希望从原住民的自治来深化台湾历史的纵深啊，来深耕在地的人文，从而强化台湾的历史的主体性啊，建立台湾南岛民文化中心的地位。这样的在这边加强的推动什么在地国际化，这样台湾有助于台湾迈向国际。积极提升国家的整体的自主发展，才能够真正的维护人类共有的台湾的生物多样性啊。其实太鲁阁地区这个地方其实有很多的一些资源的一个地方啊。一个国家成立国家公园哈，它不是只有自然资源，其实人文资源更重要。过去我们在成立国家公园的时候，特别是太鲁阁国家公园，它把我们族人从上这迁下来，认为我要把这个地方划为国家公园的话，他认为这个人是一个阻碍这个发展这个国家公园的地方。这是根据当时的美国的无人主义的概念设立了国家公园。那现在美国已经放弃无人主义的想法了，但是我们还是用无人主义的概念来经营国家公园，而是重视什么人文跟资源。人文资源跟自然资源的情况之下，来发展国家公园。现在的国际的潮流是这样的，我也去拜访过美国的
热内尔火山国家公园，我去拜访过哈，他们也是越来越重视的是自然跟人文资源的国家公园的兼，而不是把这边的人把他赶出去啊来设立国家公园，不是。没有人文资源的、没有原住民的这个国家公园，其实是一个失衡的、没有平衡的国家公园。啊，我现在拜访这边住了2个晚上，啊，甚至我还去拜访加拿大的第一民族的博物馆。我们到那边去的时候，你只要喊我是原住民，那个进去博物馆免费的，台币要1250块钱，但是你只要喊 I'm Indigenous people, I'm from Taiwan， 对我们很客气，非常的尊重，进去免费。人家是这样对待原住民，不是把原住民赶出国家公园的，那我们一定要好好的反省这个事情哈。我们太鲁阁国家公园，我们太鲁阁组在2004年推动太鲁阁证明运动，其实花了20年的时间。我们在2004年的1月14号正式成为这个台湾原住民的第12组啊。我们在证明完了以后，就在2005年10月7号，我们在万隆乡代表会成立了太鲁阁自治筹备团体，透过这个自治筹备组织章程通过了哈，团体定名为太鲁阁自治推动委员会，啊，这些都是应该大家说，就是彭明成最近才过世了哈这个。我们当时积极的推动秀林万隆，我们到万隆乡那边去推，希望有一个组织去推动这个太鲁阁组自治。从那时候开始，我们就开始积极的去制定了什么太鲁阁自治法。你要成立自治，一定要有一个法源嘛我们花了很长的时间，终于其实在证明完了以后，就开始每一天都在推，是不是来定一个法？我们在2005年的12月14号的时候，我们有一个草案，就是太鲁阁自治法草案，就在这一天通过那我们把这个自治法草案，这自治法呢送到立法院，同时也送到这个行政院，在行政院、立法院那边，行政院把我们这个自治法稍微修改，容纳了当时的很多的原住民的立委，他们对自治的一个概念，他们各自自己的自治法，结果以行政院根据这个自治法，定出了一个行政院版的一个自治法。最主要是这个法丢进去以后，其他的不同政党的立委，也提出他们的原自治的概念。我们送到立法院，第1读通过，第2读也通过，第3读就被这个阻挡了。这个都有影片为证了。为什么会被阻挡？因为一般社会还是有很大的力量在阻挡原住民自治。第2个，主政者他们的决心不够，到底推自治会不会怎么样？会不会原住民能力不足？普遍听到是这样，原住民能力不足，他们自治了以后，我们这个国家会被影响？他们是不是在搞独立？这样的一个错误的认知。还有在原住民土地上的平权会的组织，加强强烈去阻止我们这个太鲁阁这个原住民自治法的通过。一通过以后，这个地区可能就在自治区的范围里面，所有这个地区的都要受到太鲁阁自治区的影响，变成太鲁阁自治区的管辖，所以呢被阻挡。整个的社会当时的是不成熟，对推动太鲁阁自治不成熟，因为外围的势力太强，所以在第3次的这个第3读就被阻挡当时是非常的这个激烈，在这个立法院里面，我都在现场，甚至有很多的非原住民的势力呢，透过我们原住民的立委也在阻挡，最后就是这样失败的。所以我们开始就反省，如果我们这样积极去推的话，会不会没有办法去推？那我们就开始慢慢的反省。从那时候开始，我们就在想，后来到越来越最靠近现在了经过将近20年的时间，
在111年呢，我们原民会有一个原民会的一个推动自治的一个计划专案啊，专案计划。因为原民会也好，这个我们的行政机关也好，这个其他的我们的立法院几个立委也好，他们认为说，这个如果说我们透过立法院3读通过，一定会受到很大的阻碍。我们是不是想尽办法，我们不要另外一个方式去推动啊？还有一个最大的阻挡的力量是我们当时在推的自治说，我们要推动民主自治，秀林万隆这2个自治空间，我们来自治。但是地方的势力，其实表面看起来是在支持，实际背后都在阻挡。他们认为说，秀林万隆自治的话，我们花莲县变成缩小了，范围缩小了，是这样的。那我们现在开始在反省，我们是不是自治来开始走向这个慢慢走向比较可以推动的方式，慢慢去推啊。所以我们在2022年的11月3号，我当时现在我们原转会的任期是已经结束了哈，是随着蔡英文总统上下的哈，他任期到了，我们这个任期也结束哈。我们在2022年的11月3号，我们在秀林乡公所，我们召开了原转会的这个自治专案的一个会议。在会议里面，大家讨论，我们过去推自治，其实是被这些外围的势力阻挡。那以后原住民推自治可能会更困难，那我们怎么去推？所以大家讨论的结果大家表决是什么？我们暂时用太鲁阁国家公园现阶段以这个作为自治的空间，这是当时的第一个决议是。第二个决议是，就请我来草拟这样的一个论述，以太鲁阁国家公园的范围作为自治空间。这个论述都有我都写了，根据这个决议去写了，就是说我们国家公园其实是我们太鲁阁族过去都是居住在这个地方，是我们的传统领域。即便是在万隆乡的太鲁阁族人，即便是在卓溪乡太鲁阁族人，都是从南投那边迁到国家公园的上中下游这个地方。之后，日本在实施集团移住政策以后，慢慢的疏散到哪里？万隆、卓溪这一带。所以这个地方是我们的传统领域。非常有这个历史跟文化的意义在是当时大家的决议表决通过。我想我们在座一定有很多的在座的人也在场了我们在讨论的时候花了大概将近1个半小时讨论我想了解一下我们在场这个时间，在场的有没有在座的各位？林阿俊有在吗？对，我记得你在对还有下一种代表队在大家都表决通过，应该先从这边开始。慢慢的由点而线，由线而面，慢慢扩大，是这样的。好，我们秀林乡有这个共识了，但是我们不能够只有秀林乡，我们还要万隆乡也有共识后来我们又到万隆乡去讨论，是不是万隆乡支持这样的一个论述跟这样的一个态度。万隆乡在这一次，我们在111年的12月9号。我们在万隆乡的万隆国小开的时候，他们也是支持，但是支持之后，他们觉得说，这样不能只有在秀林乡应该万隆乡也有一个自治的空间后来在2023年的3月2号，因为万隆乡这边有声音，是不是在增加一个空间？所以呢，2023年3月2号，我跟就万隆乡我们的乡长王玫瑰直接跟梁国民乡长对话就是这个位置那我们因为万隆乡有意见希望增加一个自治空间。好，我们最后协商的结果就是现阶段是以秀林乡的太鲁阁国家公园的区域，以及万隆乡的林田山林业文化园区域的范围作为自治空间这个是我们当时做定调了我把这个案子呢提出来送到中央去了。其实我们前面推了很长的时间我现在把时间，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是浓缩了因为中央提到了以后，他们派人先找我
先了解一下我们到底我们的想法，讲给他们听。这个是在3月3号，就在我家里啊。这个就是亚布书运处长，啊，这个是曾新忠专门委员，这个是这个陈天士科长，这个是自治的承办人员蔡正祥，这是我啊。这个是台大，他们希望有一个大学的教授也参与推动太鲁阁自治，他们比较放心。这个是我女儿，但不是我推荐的，是他们原民会特别指定的，因为她在台大当教授，希望她也参与在里面。啊，这是当时的中央是希望是这样。这样的话，有学术代表，又是自己太鲁阁组，来慢慢去协助规划这个自治啊。好，当时的决议是这样的哈，我们讨论的结果。现阶段是以这个2个区域，刚刚讲的哈，林田山跟这个太鲁阁国家公园作为目标，这个自治空间的示范区域。短中长期目标我们大概定的是这样，当时是这样的，从112年到114年这样的一个这个作为自治区，你们资料都有了哈。114年到117年是这样哈，那我们当时是初步的一个定调啊，但是这个是当时我们的情况之下，我们去做这样啊，但是就可以调整的。我们把这个方向稍微定调啊，那我们就开始这个定调之后，我们就开始原民会就拨了第1期的一个自治推动的第1期的计划。这个第1期计划呢，我们就开始到部落里面做宣导，等于我们这一次重新再来推自治。过去我们在推自治没有成功，现在又开始要推动自治。这个为什么第2轮这一次又在开始推自治？最主要是因为我们总统府研转会的委员很多的希望政府能够推动原住民自治，所以政府啊，因为听到了原住民各族群的代表希望政府推自治以后，啊，这个现在的政府呢，也把这个自治啊，叫大家听好，要把原住民推动自治列为重要的政策。列为重要的政策。在去年的12月4号，我们在召开总统府原转会议的时候，我在大会里面，你们都可以看影片了哈。大会里面在发表希望能够推动自治的时候，当时的由现在的总统赖清德当时是副总统，他代理总统主持。因为我在大会里面讲说，希望能够推自治，其他的委员也跟着支持，一起发表。后来在开会的中间，我们的总统赖清德特别休息时间，特别走下来跟我讲话，他说：“我要推的自治哦，不是刚刚你讲的那个自治哦，我要推的是更高更远的自治。更高更远是什么？他心中有这个他不会随便讲话的他说到一定做到。”后来其他的委员看到我跟总统在前面讲话，其他委员围过来，赖总统又在所有的讲说，我刚刚跟德拉委员讲了我要推的原住民自治是更高更远的自治，更高更远的自治，我们拭目以待很可能在今年的10月，我得到的侧面消息，10月他就会有动作，因为现在还在处理中。希望他在第1任的任期里面能完成这个自治，这个是他的想法那我们太鲁阁自治的宣导其实我在去年的10月14号，我也在向这个大会，我们感恩祭的大会里面向我们族人宣布我们政府在推这个自治，我希望我们的族人都能够知道，而且大家要积极的参与那目前呢？很多人在怀疑说，原住民自治没有法院依据。以前不是立法院3读通过没有过吗？那现在要推自治，到底要根据？好，其实最近我跟原民会一直到昨天晚上，在协调到讨论这个事情，大家都定调，而且上面都有这样的想法。原住民基本法第4、第5、第6条，大家看一下，就有母法的那边要让原住民推动自治。关键是在第3条这里第3条这里大家可以看
行政院这个行政院为审议协调原住民基本法相关，应该设置会，由行政院院长召集之。依照本条的规定，政府正在研议成立什么原住民自治推动委员会。这个委员会是院长主持，各部会首长是委员，知道哈？包括内政部长啊、经济部长都是委员。然后这个里面有一定比例的原住民代表，所以现在行政院在走这个方向，就会成立一个原住民自治推动委员会，由上面来开始来推。但是这个里面底下的我们的族人的共识非常的重要，如果没有共识到上面去的话，没办法去推。我们也有共识，还好我们前面都已经做好准备。所以现在原民会在推原住民自治，排序上太鲁阁变成第一，第二是卢开族，再过来就雅美族。过去政府一直讲雅美族开始，但是现在倒过来，因为我们很积极在推这个所以将来会依据这个，会用这个推动委员会，行政院长召集各部会首长、原住民的代表一起开会。逐步去推这个自治所以这个法言上，原民会跟我讲，法言上有找到这个法言好，那目前我们的太鲁阁自治推动的进度是这样：第一个，现阶段我们是刚刚讲了秀林乡的太鲁阁国家公园万隆乡林田山这个是有共识，而且我们有很强的共识那第二个呢，成立太鲁阁自治台湾太鲁阁自治协会，我们在今年的1月28号由内政部核定，原民会正式同意设立的什么台湾太鲁阁自治协会。将来我们推动自治，就是以这个作为窗口，因为这个是经过研究审查通过同意的所以我非常的欢迎我们在座的青年朋友们甚至各位在座都能够加入我们这个太鲁阁自治协会的行列，就开放大家来参与我们这个协会呢，我们都会定期召开会议。我们第二期的计划可能会在10月的时候会核准下来。那我们现在第二期计划还没核下来之前，欢迎大家赶快加入我们这个行列。第三个，我们成立了什么太鲁阁自治协会的顾问群。这个顾问群是由现任的秀林乡、万隆乡的乡长、议员代表、村长、部落会议主席、部落青年耆老青年代表士绅所组成的。所以将来我们在推自治的时候，我们自治协会里面讨论过的事情，都要先到自治协会的顾问群里面去，大家来讨论通过，我们再推，是这样的。我们有2个阶段的这样的推第四，行政院原民会呢，现阶段就是以太鲁阁族、卢开族、雅美族为优先辅导推动自治民主，这个是行政院已经定调了第五，行政院呢原民会成立了太鲁阁知识中心，行政院委托国立台湾大学来承接这个知识中心，办公室呢是设在东华大学的美仑校区行政院这个特别聘请了这个吉旺德拉就是担任这个执行长知识中心跟民主自治其实是一体两面的他是希望以自治为体，知识为用，以知识，而知识是以文化为核心。将来我们推自治，就要把我们太鲁阁族的核心价值、文化的核心的部分呢，带到自治区里面这个大家记得这个那会翻转现在的这个政治结构翻转现在的政治结构，完全是回到文化的核心的部分来推自治那第六，我们花莲县秀林乡太鲁阁族猎人协会，现在目前我们正在跟农业部林业署，我们在研拟签订什么狩猎自主管理的行政契约这个目前在20号那一天我们在做，我们也讨论过了，契约的条文都讨论过，希望呢这个狩猎自主管理，透过太鲁阁族自己的猎人组织里面自己去管理授权给我们去管理，这个就是说慢慢回到
文化来自主，其实跟我们自治是一体相辅相成的哈。那第7个，我们目前呢自治所谓的工作，我们希望要成立太鲁阁族民族学校，这个是我们自治协会里面在讨论的哈。我们是以自己的文化来培养自治人才。我们最近哈，这个近期我们跟我们太鲁阁太管处这边有一些有3个3位这个我们行政人员哈，他们有跟我们讨论过啊，因为04、03之后，这个地区确实受到很多的灾害啊，他们很希望将来自治区设在哪里？丽水管理站啊，那边有这个可以设这个民族文史博物馆跟教学的空间，甚至把天祥这个地方作为我们教学的一个空间。将来我们这个民族学校如果成立，我们会制定什么双文化认同取向的教育目标。教育目标很重要。过去我们在从大陆移民过来的这些国家的政策是培养堂堂正正的中国人嘛，啊，所以这样的意识形态之下制定的教育目标、制定的教育政策、制定的这个教育措施，一直到课纲、教材，都是这个培养堂堂正正的中国人。当然后面也有修改了，怎么修改还是以汉文化为中心。我们德鲁固不是要培养会考试的。过去汉人是非常重视科举考试，但是对于山林的资源的维护，他们不是很了解。那我们德鲁固从小，我们是土地是血，山林是家。大家都大了，然后这个沙巴达，这个德鲁固，这个不是罢了，而且我们那边的沙漠的德鲁固，这个是德鲁固罢了，这个边哦，我们讲的沙漠打猎。不是汉语讲的狩猎呢，我们讲的等沙漠是在山林里面跟动物一起生活，守护山林的人。所以我们将来的教育目标就是要定这个守护山林，维护我们的山林的生态资源，这个才是我们的这样的经过这样的一个教育系统。我们台湾大学他们召集了我们太鲁阁族现在在就读博士的，甚至做博士毕业的，在大学当教授的我们太鲁阁族，在研究所毕业的，现在正在收集部落的一些我们的核心的价值，将来作为民族学校的什么我们的教材。将来我们培养在这个地方的老师，必须自己要学习我们太鲁阁族的文化。所以我们希望将来我们培养的，透过民族学校培养出来的我们的太鲁阁族的青年，他必须是认同自己的文化历史，而且有这个具备这个现代人生活的关键能力，而且是原住民化的现代人。他是现代人，但是他是先认同自己的文化，而不是过去的是堂堂正正的中国人，或者这个堂堂正正的什么什么台湾人。我们本来是原住民啊，我们是守护山林的，台湾才是我们自己的土地啊。所以我们整个教育的方向和目标会有不同但是呢，这些对于维护台湾的生物多样性是绝对是非常有帮助的非常有帮助，而不是定型在某一个意识形态里面好，我们来看看目前我们的自治我们从SWOT的分析来看因为时间关系，我就很快的浏览大家都有资料。那我们的优势是，现在是我们国家公园跟林田山林业文化区作为我们的自治的空间。这个优势在哪里？中央的太鲁阁国家公园是内政部主管机关，这个林田山林业文化园区的主管机关是林业署农业部那目前我们也成立了台湾太鲁阁自治协会，以这个作为窗口来跟政府进行什么跨部会的协商。我们这个地方又有非常丰富的人文资源，虽然是这一次我们04、03发生了这个灾害之后，其实这个地方有丰富的人文资源。刚刚提到，将来会在丽水文化园区的那边丽水管理站设立一个博物馆，那边是学校民族学校博物馆。我们会把这个地方
做一个什么太鲁阁战役的一个博物馆，我们已经在设计，还有很多很多我们的文化也会在里面。各位如果没有去过韩国那个光州有一个民族纪念馆，你去看，韩国在推动韩国这个民主的时候，是由光州人去推的嘞。他们就在光州这地方设立什么民主纪念馆，培养了光州这个地方的青年，他们用英文各国的语言来介绍光州人怎么去推动韩国的民主。这个我们太鲁阁战役在这里更精彩。将来我们成立了博物馆，我们要成立了民主学校，我们希望我们将来的太鲁阁的青年住在这个地方，用英语甚至国际不同的语言来介绍我们太鲁阁族，甚至介绍太鲁阁抗日战役。我们看到抗日战役精彩度更是胜于这个光州事件。那我去那边看的时候，我觉得我是很感动那边的青年他们在介绍他们光州事件的时候，那个青年讲的是慷慨激昂呢。我问一个小姐，因为她用国语讲我们的国语讲的字正腔圆我说你一天要介绍几次？一天大约3到5次。你每次都那么慷慨激昂吗？对啊，他说我的祖先在这里抛头颅洒热血，他还可以讲出抛头颅洒热血他们训练到这个程度。我看到后面是什么？讲英文、讲日文、讲其他语言的韩国的光州的青年在介绍他们的这个文化，这个推动民主的过程。我们为什么不可以？各位认为可以吗？做得到吗？我们也可以做得到。将来看到我们的年轻人自己穿自己德鲁国的服装，在介绍德鲁国的历史，在这个土地上，你会不会觉得很骄傲？会。这个就是在地国际化，你也能够在地化，才能够走向国际了。所以很多人来到太鲁阁都不知道为什么叫太鲁阁。太鲁阁是因为我们太鲁阁族人住在这里才叫太鲁阁，对不对？过去我们从德鲁国段来的，把德鲁国名字带过来，日本就叫我们塔鲁国，后来汉字变成太鲁阁。但是很少人在介绍这段历史，这个主体意味、主体性被改变了。这个就是我们为什么要推动自治。当有一天大家都知道太鲁阁是太鲁阁族人献给台湾世界的礼物的时候，这是多么光荣的事情，对我们族群会被世界肯定当然我们也有现在推自治有劣势，大家自己这就放在心里。我们现在面对的不是高兴大家推自治，其实我们前面有很多的问题，像地方选举的庄脚，大家扪心自问，以后我们这个都要抛弃掉，回到我们自己的文化还有很多外来的文化进来，改变了我们这个部落的文化。还有一些事业机构在这个地方，他们很担心呢，我们最自治我想这个部分呢，我们要好好跟他们沟通为什么？将来自治区成立以后，这个地方的税金都会改变，不是只有交给县政府是交给自治区里面的政府。地方会影响，会阻挡这个当然，我们现在有很好的机会，叫普世价值比如现在联合国原住民权利宣言第3条、第4条都已经有这个让原住民自治。原住民基本法刚刚讲也有这个都有这样的一个法条，不是这个2007年9月13号，这个是我在5月17号的时候，我在联合国发表，希望通过这个草案变成正式的宣言。当时后来就有经过143个国家表决通过原住民权利宣言当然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在场有很多世界原住民的代表一起发声我当时就去那边代表这个亚洲原住民论坛去那边在大会里面演讲好，那威胁时间到了吗？好，那大家这个我们法律问题必须要先解决，但现在刚刚讲了，我们不是没有法律的，我们有方向了但是现在一般人大家要知道现在一般人都认为原住民自治，原住民人才不够，我们人才不够吗？我们不是人才吗？现在一般社会都是认为是这样所以我们看这个以后我们一定要坚持最后我要讲这个推动自治
我自己在推证明自治，我的心灵的感受哈。推动自治要慢慢走，不要停，跟他会打，也要打个，一定不要忙，明都不要忙的，讲哈。如果你有空啊，也欢迎加入我们自治的行列。我们这边孝文也没在哈，是孝文。葛后援在哈。你如果要加入嘛，找葛后援啊。我们这个窗口在这边哈，我们加入这个我们的这个协会里面啊，特别是年轻人啊，希望你们加入哈。如果你没有空参与的话，请心灵跟着我们走，默默为我们祈祷跟祝福。如果都做不到的话，请闭上的眼睛，好好的享受我们为族人追求尊严跟平等。如果你是只想吃烤好的肉，跟他的是都过。如果你是这样的想法的话，请你不要坐在路边那边冷嘲热讽。其实我们推自治的时候很多，那个的话。没啊，你不应该哇！没啊，先举啥呀，没事啊，就在外面冷嘲热讽。我们推自治也是这样，在冷嘲热讽啊。那个黄长青当推动证明促进会的会长啊，没啊，先乡长哇，什么跟着，都是用那种想法冷嘲热讽。有没有看过黄长青选过乡长？没有啊。雅国说没啊，你不应该雅国说啊，你没有看过我出来选举？没有啊。就是在这里，必须要跟大家讲，都是很多外围在那边路边冷嘲热讽。如果你是这样的人啊，我告诉各位啊，权力绝对不会从天而降。我们争来的权利呢，既属于我，也是属于你啊，你的下一代，我的下一代。搞不好以后就是你的下一代在管理啊，所以我们要好好去推，好。因为剩下的时间，我想听听在座的各位大家共同来发表意见哈。好，谢谢台拉优道委员的分享，再次掌声谢谢他。那在这边的话，邀请我们的与会嘉宾，开放举手问答。那这边的话呢，如果有问题的话，我们在位置上举手就好了。那现场有没有与会嘉宾有问题想要询问委员的地方？大家都还在思考哦。那对，没关系。那大家呢，待会我们就一起仔细聆听，然后我们的议题。好，这里有吗？好。我想问，谢谢。我想问，那如果在太鲁阁国家公园设立新的博物馆那些，然后让很多人来参观的话，不会破坏山林吗？好，你讲得很好。请问你是哪一个单位的？没有，我想知道一下你是哪一个单位？我不是什么单位，我就是来听的人而已。非常好 ，OK。好，你说会不会很多人这样哈？我跟各位报告哈，很多人也有这种想法的哈，其实是不会的，反而人会有控制。所以我们现在因为04、03天然灾害以后，我们开始在反省，将来这个地方我们会如果是在太鲁阁国家公园的这个丽水站这个地方，丽水站这里，我们将来进去我们都可以，不会像现在这个样子，开放给很多人进去。我们是用游园车的方式进出，控制的这个地方的进出，所以不会有很多人，我们会掌控这个人数所以现在我们都是开放嘛，将来我们在进行跨部会协商的时候，一定会把这个让太鲁阁这个地方休息这样的一个山区休息的这样的一个概念，让有限的人口进出，把这个车子的流量做适当的控制，是这样的好，你说。那可是如果要盖新的什么游园车那样子，不是就是会破坏吗？游园车是有管制的不像我们过去都是开放嘛，开放大量的车子进出。我是说要盖游园车的话，不是也会破坏山林吗？我们将来规划的空间不是像是这个，我们还会再讨论但是你把这个地方都封闭也不行啊。我们怎么样做一个有序的一个管理？有序管理就是说，当你进去的时候，我们怎么去有效的去管理？是这样的。那个这个我们还要再讨论透过有序管理来达到这个地方的一个山林的一个维护那所以我们也欢迎我们在座的青年，你们也加入我们的行列，
这个怎么样做油气管理？油气管理这个是有这样的一个论述啊，大家可以透过油气管理去掌控这个地方的一个人车的流量，啊，做一个管制啊。那这个是从我们角度去看呢啊，像这个屏东文化园区，他们也是做油气管理啊，油眼车去管制。你到大陆去，甚至你到什么各位如果有去过那个加拿大的布草花园，我去过。因为我处理亚泥的事情，我去过，他们也是用这个人车这个管理，这个是可以透过油气管理掌控这个人车的流量啊。好，好，这边还有没有嘉宾朋友有在询问的问题的部分？好，好，地方自治哈，我们是比较清楚了。在我们这个阶层，也参加很多的，参加好几场的那个太鲁阁自治，但是呢，我发现就是说，希望哈能够在社区里面或者是部落会议的时候稍微提一下，能够深入到基层，让他们知道有这么一回事，这是非常非常非常重要的。我们在这里高论坛，对不对？但是基层他不太清楚。希望呢，能够在各个地方、各个社区，让我们的族人知道我们要做这件事，我们的方向在哪里。谢谢。谢谢陈代表啊。这个我们在第2期的计划里面已经把这个列为我们的计划重点计划了哈。这个我们这个计划第2期计划大概是在10月初会核下来，我们那个时候开始做基层的啊，去跟到部落里面。透过部落会议啊，甚至我们这个部落事务组长等等，我们去做宣导，甚至我们这个乡公所配合乡公所办的活动去宣导。现在我们不是没有在做，好，我们现在因为地方很多啊，其实我们已经开了大概到地方里面去找一些部落的士绅、意见领袖，还有一些这个我们知识中心的这个青年已经在做了啊，透过文件站去说明啊。当然我们觉得还不够啊，我们还要继续去深化。继续深化，这个是没有停止的啊。就像我们过去在推自治的时候，在20年前推，我们还到各部落去，秀林、万隆、卓溪都去说明，我们要重新再乱几次啊，一定要这个是一定要做的啊。好，谢谢代表的这个关心。好，这里有没有还有与会嘉宾？好，韩请说。各位长官、感恩代表帅，我是水源村长。刚也有讲说有人是有讲到那个原住民学校的事情，那我讲一下那个猎人协会的事情，因为是猎人协会没有一个专门一个官方的管道，就是有枪支的部分，而可能在座的一些猎人啊，可能都是就自己当铁工厂，然后自己做那个猎枪，所以那个危险性会很高。虽然说问一下委员，所以那个枪支的协会的部分是有没有官方的管道这样？好。那你有没有参加我们的猎人协会？有哈。好，我们2个礼拜前，我们这个猎人协会派3个人去延米会受训，啊，一个叫仲永平，一个叫丛龙文，还有一个白秀敏啊，田秀敏啊，那个丛龙文是文兰部落会主席，田秀敏是水源部落会主席。那我们仲永平是我们协会的总干事，他们去延民会受训，取得什么原住民枪支的教官的资格，他们已经取得资格了，啊，因为有这个资格以后，我们就开始要向延民会争取经费来推什么，推这个用枪管制管理的一个会议，啊，到时候呢，我们怎么样买枪支，都有一定的，不是现在我们都可以向我们的部落族人买枪支嘛，哈，他怎么买枪支？啊，他现在是根据宪法里面定的，就是说我们可以这个枪托可以我们自己设计，但是里面的零件是进口的，啊，所以我们在这个过不久，我们这个猎人协会还会再召开这个会议，因为他们刚刚拿到这个教官的证书，啊，拿到教官证书以后，我们就要开始讲这个怎么样有关你刚刚讲的枪支的进口，枪支的这如何去买到，
还有枪支的管理、枪支的使用的安全这个部分，我们都会详细的说明。3位教官呢，都已经是取得正式的政府的这个授予这个教官的资格啊，所以你加入我们这个行列啊，我们既然是我们的猎人协会嘛，我们就会开会通知啊。最近我们正在草拟，因为我们在前几天我们开过会，他们授权回来以后啊，我们开过会以后，我们正在准备报计划的研讨会，报计划研讨下来之后，我们就开始办这个研讨和这个活动啊，这样哈。好，哎，好，这里有贴了校长与会的贵宾，我是亚洲水泥曾专员的代表哈。刚刚我们贴了校长有提到，在不管在哪个乡镇啊，譬如我们秀林乡，原住民那个泰鲁格族自治，如果说顺利成功的话，企业会有反弹，其实这是不会的了哈。我想首先先澄清，因为企业在地方不但是为地方带动经济的繁荣，当然环境的保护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议题。如果说诚如刚刚像 Tela 所提到的哈，自治成立之后，不管是财政划分也好，行政权的整个权限的区隔也好，那地方上的企业绝对是全力配合因为中央有它的财政划分，原来我们要缴交给乡公所的如果经过财政划分的一个区隔之后要缴交给自治区，那一定是配合办理。这边首先是先跟 Tela 报告的哈。那另外我们会比较担心的就是说，行政权怎么去做区隔？那刚刚也看到了《原住民基本法》第4条还有第5条、第6条如果有关权限的争议会由总统府召集相关的会议来协商这个就解除了我们很大的疑虑因为财政的划分没有问题，那行政权的区隔又有总统府最高层来做协调，我相信地方上包括我们的企业一定是全力配合先在这边报告，谢谢。谢谢金龙哈。曾金龙主任哈，他是我们以前都在国中当校长带过哈。我想他讲的话应该很高兴有讲这样的哈，因为将来大家要知道哈，如果成立自治区以后，政府它的税会有一定的比例会交到地方政府。我们讲的地方政府不是乡公所的。不是乡公所，地方政府是县政府。那县政府，那乡公所怎么样去拿这个钱，还要向县政府要？我记得在黄辉宝当乡长的时候，我们曾经去要这个钱呢，还被那当时的县长赶出去，我在现场，所以很没有尊严。我相信金龙刚刚讲的哈，大家一起合作哈，大家这边共生、共存、共荣哈。将来这个比例哈，一定比例的税不是几十万、几百万不是那个是一定比例是相当高的所以我们现在政府的财政收支划分法里面的规定，我们地方的事业机构的税是缴到地方政府，就县政府，大概是40%，那个叫矿物税吧，矿石税40%哦，60%是交到地方，40%交到中央。60交到地方，但交到地方以后，我们几乎要不到，我们还要跟他拜托他要不要给我们？为什么？当你这个税金交到花莲县政府的时候，还要经过花莲县议会还有县长的去处理，我们变成我还向他求不到还要不到是这样的。将来我们成立了自治区以后，我们要求的是一定比例的钱，不是60%给地方政府我们要的是一定比例的多少钱给我们这个自治政府，这个就不是我们讲的那么小的钱所以我想这个事业机构缴给政府的矿石税，就是他们应该要缴的税了他们只是把这个我们要透过经济部去协调，透过总统府去协调，就刚刚讲的协调有争议就叫总统府处理会有一定比例的钱，不是60%60%的中几个，我们只要20%，我们就已经很好用了。那个就很好用。至于多少，我暂时在那边因为我知道是一年大概10几亿的钱了10几亿缴到这个地方政府。那将来我们只要一些，我们绰绰有余了
更何况我们不是只有亚尼啊，我们还有台尼，啊，这个我们有相当够的资源啊。好，谢谢金龙哈。好，那这里的与会嘉宾还有没有？我们再开放最后一位问答。主席好，各位大家好，我是阿美族的代表哈，我在这边，我基本上是支持这个自治委员会了哈，但是我有一个疑虑了哈，刚刚我们主席也提到一点哈，这个成立的这个自治这个等于是一个算是一个政府了嘛。而里面势必要成立这个议会嘛，请教一下哈，这个虽然我们在自治区里面大部分都是以德鲁固为比较多数嘛哈，但是毕竟还是有少数族群在这个地方生活哈，我不知道你们将来有这个在计划上有没有这个想到我们这个少数的这个民族在这边。有没有在这个，比如说在议会上有没有这个少数民族的这个名额？我想这边想请教一下，这样了，谢谢。谢谢黄代表哈，这个不是只有你在这边讲，我们到万隆的时候，那边很多什么哪一个族你们知道吗？布农族一个马眼教会的牧师也跟你一样啊。我们布农族在马眼在万隆怎么办？我跟他们讲，其实你们在这里。你们会觉得说你们在这个地方会觉得很光荣的，还好我在太鲁阁族的这个自治区里面，其实我们推动自治区里面我们要特别提到我们自治空间里面的非原住民的民族，跟一样是原住民，但是非汉人的原住民，我们有这样的一个属人主义跟属地主义的这样的一个概念去处理这个事情。所以你们的空间绝对有，所以我们看到一个族群要强大，不是说我们成立太鲁，其他族群把它排除掉，这个族群自治不会强大，一定是有很多的族群，各种的人才聚集在里面，为这个族群的自治再去推动，这样的自治才会强大的。你看美国为什么那么强？世界各国的精英都在美国，他们并没有说真的排除。所以你看到美国的国会的议员，美国的一些人，你看曾经当过美国总统的奥巴马是黑人嘛，对不对？他们也是很重视这个部分。所以我们在自治区的，我们这自治协会里面的所有的干部，我们有讨论这个属地主义、属人主义。什么叫做属地主义、属人主义？这个是在论述上到时候会很清楚的表述在自治区里面的非太鲁阁族的原住民，我们怎么去处理？我们要尊重他们。而且怎么样呢？就像我们在主流社会里面，我们怎么样是被主流社会对待？但是在我们自治区里面的非太鲁阁族的原住民，我们要好好对待他们，给他们一定的空间。在自治区里面的汉人，我们怎么去对待？我们有这个属地主义这样的一个概念去对待。所以自治区里面，将来我们推动是多元而平等的这样的一个自治区，是这样至于这个论述。我们是有到时候你们应该是可以很放心会有一定的空间在那边好，谢谢委员。那这里的话，最后一位有我们的青年，那我们太鲁阁族青年有没有问题想要做询问的地方？对了，校长好，我是下午的分享人。然后，当我突然讲到，就是我觉得自治在我大学的阶段，它是一个很空泛，然后很遥不可及的梦。但其实现在我知道，我们委员这边一直都有在积极从事自治这一块。那我是社福的背景来说，我会觉得，而且刚好明年刚好也是原家转型，然后也就是说原家中心会接一些中央的委托的一些工作，翠家的工作。那在我看来，我不知道，我想询问的是，有没有可能在这个自治的讨论的阶段或过程中，有可能把社福的一些相关背景的人拉进来一起做讨论？我觉得那个很重要，是因为我们一直在讲说，在从事家庭个案的工作的时候，我们有一些文化的价值跟主流的价值的一些冲击。对，以上是我的这些新闻，谢谢。非常好，因为这个社福这个部分就是我们知识中心的执行长
他就是台湾原住民社工协会的执行长嘛，他也是我们自治协会很重要的人，所以他是学者代表，原民会特别指定的在推这个自治，所以将来我们这个也有特别，这个是列入很重要的部分了除了我们学校的教育之外，一般的社福这个东西要进到这个民族学校里面，就像过去我们学校里面学校过去没有社工人员呢，我在当国中校长的时候，学校没有社工人员，现在都有了，都有社工人员。将来我们民族学校一成立了以后，一定会第一个就会把这个拉进来，因为这个对我们太鲁阁族非常的重要那这个因为过去在这个殖民统治，甚至在这些殖民统治过去都是有一个对我们身心灵的影响非常的大所以又是影响到我们下一代，上一代受到这样的影响，下一代也受影响，受到跨世代的影响，这个就影响到我们自己对文化的认同，对自己的自信心不够，造成我们跟一般社会没有办法竞争，变成社会的边缘人。社会边缘人之后，我们怎么样自己成立了一个自治团体的一个自体，我们这个一定要拉进来，让他们回到我们的文化的主体里面，用我们的文化去教育他们但是不是我们把我们主流文化也会带进来我们是平等的，主流的文化的课程跟我们太鲁阁文化的课程并用我们是原住民化的现代人，这样的一个太鲁阁族人青年是这样，这个部分是没有问题的谢谢。好，谢谢委员，也谢谢在场所有的分享人的分享。那接下来的时间，我们会先休息10分钟。那我们的洗手间呢，是在我们的出会议厅的左手边，那下楼梯就可以找到了。那不方便的话，前面的话，会有那个无障碍空间的洗手间可以做使用。谢谢大家。那我们先休息10分钟。那在场的与会嘉宾，梓潼在这里要宣导一下，我们在入口处会有签到的部分，也请现场的嘉宾朋友记得到我们签到处完成签到的动作，因为待会中午呢会发放我们的便当券。那节目最后呢会有我们的伴手礼提供，谢谢大家。那待会呢我们于10点50分准时就位，谢谢大家。
Lendung do dance piau Biyah ke tepi Unterjim bulah adang Uterkan kahai dau Lendung do dance piau Lemun terjim qawli Nekelaan hei dau Yuban pergi harga Berdeji mao Mendekat saulo dan dance piau Selalu tenan tak anak Seliu hakau kuku Pakalato Mendekat saulo dan dance piau Lemengau dan iyah dah Biyah ke tepi Unterjim bulah adang Uterkan kahai dau Lendung do dan spiau Lemun terjim qawli Nekelaan hei dau Yuban pergi harga Berdeji mao Mendekat saulo dan spiau Selalu tenan tak anak Seliu hakau kuku Pakalato Mendekat saulo dan spiau Lemengau dan iyah dah Iyah dah哲轩那个 PPT 的那个遥控笔有在你那边。
好，现场的嘉宾朋友们，那邀请现场的好朋友们一起准备就位。那接着的呢，是由我们的第二个议题。各位嘉宾、好朋友，大家早安哦。那接着呢，是由我们的第二个议题的开始。那所要讲的主讲人是由李慧莲主讲人。那李慧莲呢，主讲主要是同理协会的理事长。那目前致力于呢同理部落的产业推动。那在04、03的强震呢，导致部落的生计中断。导致于部落重建的致力于各项工作的重建。那在这里呢，也特别邀请到分享人，也就是高逸兰以及简雅夫，还有许晴，掌声欢迎。刚才他们说音别那么好，哎呀，你们是年轻人呢，再一次哦，刚才他们说音别那么好，不要。大家好，大家平安，我是姑母。这个第二场次呢，这个议题有点沉重，但是呢，很高兴公所都邀请到，就是我们乡内最精英的这个观光产业的那个精英的年轻团队跟负责人，来跟大家说明一下，从04、03地震一直到现在的这个我们的整个文化观光产业，我们是怎么样？我们面临到的困境，还有就是我们怎么样去突破？那或许我们的做法不是那么好，所以我们今天来跟大家做分享。那分享完之后呢，大家也可以给我们一点回馈，让我们可以有更多的一个可以让我们的经济跟我们的这个产业能够更好哈。那我们就先中间这一位是雅夫，然后再来是逸兰，然后再来是许晴。好，那今天我们是年轻派的，虽然我们的主题很沉重，但是我们会尽量年轻。我说我啦，他们是真的很年轻。好，那我先打头阵哈。那我先自我介绍。我的太鲁阁族名叫做古木乌囊，好，汉名是李慧莲，好，那太鲁阁族，那我也是北漂很久的人哈，在台北就是从事人力资源的工作呢，大概也是25、6年的时间。那3年前就是再回到部落，那回来部落之后呢，刚好也看到部落有很多的需要，那就大家推举，就是做了这个同理协会的理事长。那现在就是在致力于说，协助部落做一些重整跟发展。那我呢，就是我的部落呢，就是在太管处的上方的这个大同大里部落。我们的部落是所有的人，包括山友，堪称的人间仙境，遗世独立，然后非常美的一个部落哈。那大家都可以看到，就是我们的山啊，我们的那个我们的农产品都是非常好的哈。那我们大同大里部落呢，我们最主要的经济来源呢，第一个就是我们的农特产品。那我们的农特产很特别的，就是第一个就是剑笋，然后再来就是马告，再来就是路桥，这3个呢是我们最主要的农产品的一个经济来源之一。好，那第二个经济来源之一呢，就是我们在大同大里部落呢，我们有经营这个民宿。好，那以前我们都叫做接待家庭，因为我们以前是没有合法化的哈。不过在经过这2年的努力之后呢，我们也就是也跟乡公所跟花莲县政府这边经过他们的辅导之后呢，我们在今年1月的时候，我们都已经取得了合法的这个民宿，让大家在山上呢也都能够不用担心害怕说被人家检举后，我们都可以很正大光明的去营业了哈。那所以你看看我们的山友哈，他们到大同大里部落，他们就是要去牧民沙卡当山熊。好，利雾山、千里眼山跟这个清水山，哦，那白天他们就是去爬山，然后晚上回来的时候呢，我们就会办音乐会，然后
清晨的时候呢，就是大家就会搞怪哈，尤其年轻人就会搞怪，就是对着山然后就拍照这样子哈，那非常好。那这个在0403之前，一切都非常好哈。我们民宿也拿到了，然后我们的客源也都有了。但是呢，0403之后呢，一夕之间全垮哈，一夕之间全垮。我们所有的连外道路全部中断，尤其是在大理一直到大同这一段路非常的严重。我们几乎我们自己的族人走都要这样子翻山，就是要高绕，要绕过那个塌方处，或者是还要看上面那个有没有落石，就要赶快用跑的哈。那其实0403之后呢，对大同大理部落来讲，影响是非常非常的严重哈。那严重到什么地步？严重到我们的经济就咻这样瞬间归零，因为我们最主要的观光产业是什么？就是要有人潮嘛。那我们的农产品下不来，然后登山客、游客也上不去，那这样我们部落怎么办？我们就完全是没有收入的，就不管是从经济面来讲，或者是生计面来讲，因为一个道路的阻断，所以呢，我们所有的这个产业，我们所有的这个经济，所以我们所有的这个家庭，全部都一夕之间都中断了哈。那有一个小确幸，就是说，我们2个部落，大同部落跟大理部落，这2个部落里面是都完好的，这都很好的哦。那我们只是连外道路不好，所以那我们自己部落我们自己就在想，那既然是这样，那我们应该怎么办？我们就自己想办法来找资源来修路。好，那找资源修路要怎么办？大家刚刚有看到那些。大家都有看到那些路，那我们需要什么？我们需要那个怪手，我们需要人力来去修路。那在0403那段期间，我们富士村算是重灾区，包括像雅尼啦、乡公所啦、富士村长，他们都非常的忙碌，可能都没有办法先去关心到我们大同大理部落的那条路，所以我们就自己先自救。好，那我们自己就先自救，我们就是想说啊，我们自己先去筹钱来买一台怪手，我们自己先上去修路。但是呢，就像我前面讲的，因为我们的收入瞬间归零，我们都完全没有收入来源了，那我们怎么办？那就是透过我们的协会，我们就是对外就针对我们的山友，然后对我们的雅尼的企业呢，我们就进行了一个募款，然后我们希望说。透过募款的方式呢，我们就是自己先买一台怪手，然后我们自己先上去修路。好，所以我们就协会就启动了这样的一个活动，然后我们就是对外招募。那包括像那个台北圣教会，他们也提供了我们很多手工具，然后大型机器的部分、怪手的部分呢，我们就是对雅尼、对山友，然后进行募款。那其实有了这个怪手之后，其实最要克服的就是我们这个怪手要怎么上去啊？大家有没有想过我们要怎么上去？流笼也断了，对吧？好，有没有想过要怎么上去？空运哈，对，好，你不能讲了，你是分享人，好，就是好，那我们就是。那我们后来呢，就是我们钱筹到之后呢，我们自己就是找了厂商，然后甚至带我们的人去学习怎么操作怪手，怎么组装怪手。然后后面呢，我们就是找了乡公所，找了花莲县政府，也一起来协助我们，怎么就是拜托他们说，能不能找你们的那个直升机帮我们吊挂怪手上去？你只要帮我们吊挂，我们不要钱，我们不要钱，我们不要怪手，我们只要你帮我们把怪手吊上去，剩下的就我们自己来。好，所以那个时候花莲县政府的。那个消防局的局长也特别到我们太管处这边，还有包括像跟太管处我们就一起开会讨论。那他们也愿意释出善意，说既然我们自己要修路的话，那他就提供那个直升机给我们这样子。所以一切都在神的这个安排当中非常的美好。所以我们怪手有了，然后我们的那个也有直升机帮我们运上去了。所以我们在7月3号的时候呢，我们就
就有结合了这个县政府，然后乡公所、雅尼，然后还有那个我们的泰管处，我们就是在那一天的时候，我们就顺利把我们的怪手吊挂上去了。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这个右下方这个就是在山上的族人呢，他们在上面因为我们的怪手上去，它不是整台上去，它是要分解的。分解之后呢，到了山上之后，我们再把它组装。好，所以到了下面的话是由专业人员、厂商他们去分解，然后但是到了山上之后呢，是由我们的族人跟泰管处的人员呢，他们在上面做这个组装。好，那这个的话就是手工具，就是我们从泰管处一直到大理这一段期间呢，其实有很多路树倒塌这些，那我们也有就是对外募款，就是我们有拿到了很多像链锯啦，链锯啦，或者是电锯啊这些手工具，然后我们就是自己在6月底的时候，我们就自己先去清了一次这样子。好，那真的台湾的爱心人士真的非常的多吼。好，所以我今天的分享大概就是说，在04、03一直到现在，我是针对部落面的部分，就是说，当我们遇到任何问题的时候，其实团结跟合作就是力量哈。那只要大家合作，没有什么不能到不了的事情。好，那最重要的就是说，因为我们大家都是年轻一辈的，所以我们一定要自己先自救，我们也要自己先找到办法哦，找到办法之后，我们先做不来，我们就寻求公部门的这个协助。我相信公部门也一定都会协助我们，因为至少我们已经有找到我们自己的找到我们的资源，哦，然后告诉他说我们想怎么做，那请求你们的资源，哈。那所以在这一段期间，我也告诉我们自己部落的族人，我们除了就是说先自救找资源之外呢，再来就是我们自己也要自我学习、转型，或者是有第2专场。好，那像最近我们自己族人，我们才刚去参加雅尼第3届的3市集在台北。那我们也有办了，我们自己就是有自己的部落的每一个接待家庭，我们都有卖一些我们自己的那个加工品，像马告香肠啦、马告花生啊、马告茶啊这些。那这个就是我们现在部落也在做的转型，因为讲实在话，到目前我们的路到现在都还没有好，我们也在静静的等待。但是在等待的这个同时呢，我们就是也要走出去，我们也要自己想办法要讨生活。好，那以上呢就是我这边的介绍，谢谢。那接下来呢，我们请雅夫他们这个阿萨农场是转型最成功，然后一直多角化经营的哈。那我们现在就先来听听看他的分享。喂，各位长官大家好，还有各位与会的青年，还有一些各位，不好意思，有点紧张，因为我没想到会这么多人啊，因为我不知道会这么好像有点正式的场合。那 OK， 那我待会就是跟着感觉讲哈，那大家不要介意哦。那也感谢那个慧莲姐刚的那个赞美，就是其实说我们多角化，其实就是也算是啦，但就是因为我们其实像我们家本来就是做农，我妈以前是做农产业出身的嘛，那我们就种很多农产品。那我是近几年，大概在5年前的时候，就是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那个新城的小米甜甜圈就是我开的，然后对大家有机会的话可以再常来吃。对，然后上个月呢，我也开了那个火锅店。那其实，在开火锅店的时候，大家都吓到说：“你确定你要在这个地震的时候开吗？”其实那时候，其实真的就是可能要去观察一下市场啦。因为坦白讲，那时候我开的时候，其实我觉得我心脏也很大颗，就是我觉得反正趁年轻嘛，就试看看啊。当然我也是有经过一些分析，觉得说，我觉得是可以试看看的。然后当然是这1个月以来，其实还目前的那个状况是还蛮不错。那可能过1个月之后才知道，我是不是要收店了？对，过1个月后才知道了。对，当然希望不要收店，希望大家有空可以来吃一下火锅嘛，哈。对，火锅很好吃啦，对我自己很喜欢吃。对，好，那我这边先做一下自我介绍哈。那这边的话就是我们的主题也是针对04、03震后的原乡产业的一些冲击嘛。我姓简，我叫简雅夫。好，
那这边的话，议程大概是这样子，就是简介，然后0403震后，还有我们将来要做什么，还有我们未来的期许跟那个展望。好，那这边的话就是稍微做一下简介，就是我是瓦力士火锅的负责人，还有我们那边还有一个瓦力士市集，就是在我小米甜甜圈那边坐落那一块。那我那边的话就是会邀请一些我们部落的一些有在做一些产业的，像目前的话比较在那边就是跟我们比较久的，就是那个相信大家应该也知道了，那个沙卡当自然农场。对，那他们也是都跟我们一起在那边打拼这样子。那这边也是小米甜甜圈的创办人跟负责人，那我也同时也是我们工作室的书记，那也是我们花莲县秀林乡杂粮产销班第2班的书记，然后也是我们花莲县秀林乡公所农推委员会的农业推广委员这样子。好，那我继续往下讲啊。那0403的震后影响，其实很明显了，大家都知道，如果大家有在做生意，不管是吃的还是观光还是旅游。最大的影响就是以我们来讲啦，其实就是观光客骤减嘛，那就是我们现在营业额真的掉了1-2成啊，可能以前一天一个假日可能卖到1-2万，那现在可能就1-2千这样子。那再来就是农产品滞销嘛，然后再来就是在地青年工作需求大于市场需求。我为什么会把这一点提出来？因为其实，在那边做生意就是很明显，就是很多工读生，像我最近又开一个火锅店，是我现在投的履历大概应该有30几张履历了。然后我现在都来不及看那履历，因为真的有时候忙，然后大家就一直很需要工作，因为现在你可能饭店的也在裁员，那像餐饮的也在裁员，那像沙滩车前阵子也都没有嘛，所以很多工作都来裁员呐。那在缩减人类的情况下，我们会发现，其实在我们这个原乡部落，其实我觉得新城跟秀林它是一个很紧密连接的地方。那为什么会这样讲？因为其实新城它算是我们那边有一个地理优势啦，因为嘉兴柠檬汁的关系嘛，所以不管怎么样，其实我们为什么那时候会开始串起来，其实就是因为嘉兴柠檬汁，大家就路过买嘉兴柠檬汁，因为它先网络上爆红嘛，那我们还没那么红的情况下，我们就靠它是经过，就觉得顺路就喝个酸的，再买个甜的，就刚刚好，所以那就变成一种好像大家一个 SOP， 大家就是这样搭配，所以为什么那近几年我们的小米甜甜圈才会开始爆红起来？那讲到这里，对 ，OK， 那再来是。青年北漂外流嘛，然后导致我们的农产业的逐渐断层嘛。其实因为我在产销班也帮忙了大概有2-3年了啦。然后就是我主要就是会帮产销班去写计划。那去年跟今年我都有写一个中央有一个计划叫做原住民农产业特色升级计划。那去年也有申请过，那今年也就是有收到那个原民会的肯定。那我们今年一样是那个产业计划一样是有通过。那待会儿我会大概说一下，跟大家讲一下我们这2年都在做什么。好，那就是震后观光结构的影响跟因应措施，还有改变的经营模式。震后的话，其实很明显就是因为我们观光客的量真的很差了嘛，那我们要怎么样去做改变？其实就我们自己来讲啦，其实我们就是加强网络行销嘛。那再来是刚刚那个慧玲姐有提到就是大家会去北部去做一些展售。那这个部分其实我们产销班也一直在做，就是说，我们会辅导我们的农友去帮他们接洽一些各个展售，因为这个部分，像我们主要是会在台北希望广场、花博、圆山市集。那这边的话，因为我有写那个计划的部分是会协助我们农友一些住宿费跟交通费，所以农友他们就会很愿意去。因为有时候很常去北部碰到一个问题，就是说他今天去北部，好，那我要去花那个交通费，我要花那个住宿费，那我今天卖得到那么多吗？所以大家会有这个顾虑啦。所以那时候的发想就觉得，因为我们家自己本身就是做农业，那我们也在做推广行销，那我们要怎么样去减低这个大家农友的负担？因为其实就是住宿费跟交通费，尤其是在北部啦，现在北部的住宿费最少也都是3000起跳。那现在我们申请那个原民会计划也才补助2000，那大家会觉得，不如少补嘛？那至少我压力不会这么大，我可以至少申请到一点经费，我不用那么说我一定要拼我的业绩。当然大家就有时候去台北反而是一种放松的心态，就压力不会这么大。然后再来就是。大家可以看像那个就是加强网络行销第3点呢，就是原民会云世代数位翻转转型计划。这个其实我也蛮那个鼓励大家可以一起申请啦，因为这个部分是那个原民会它每年都会有这个计划。那刚好这计划我们今年都有申请到。那这计划的话主要分为3个项目。第一就是数位工具，数位工具它就会帮你加强到，比方说你的 LINE 或者是你的 FB 来做一个数位的加强的一个，它会帮你做一个怎么讲编列、编辑，然后写一些文案、一些图文来帮你宣传。因为其实这有时候
不会是我们的强项啦，因为有时候可能数位这一块是数位公司他们的强项，那我们只要把我们的产品跟我们的一些介绍给他，他就帮我们把它转化成一个人家看了会有兴趣的。其实这就是我觉得现在我们蛮需要做的事情，就是我们要怎么让人家去抓住我们的眼光，就是怎么样看到你今天路过，你看到他这东西，你会想要看，那是不是在美编？美编的部分可能要有一定的强度，那他就会觉得说，他会想要看。那再来其实就是一些流量啦。那讲到流量，其实它就是像我们以前小米甜甜圈一开始还没那么红，然后那时候我记得是在有一次那个营业中跟闹着玩他们有来拍。那都是没有 say 的他们是刚好经过，然后就是他们是主打就真实嘛。就浩子，我现在相信大家应该年纪稍微跟我差不多的应该知道浩子啦，因为有时候我问那个年纪小一点的，可能我现在打工的工读生，你知道浩子是谁吗？我说浩子是谁，完全不知道。对，我说那不好意思，我先不要聊了。对，因为年纪差太多，他们不知道浩子是谁。然后就他们有一个网络 YouTube 的平台，他们就会去做这个分享。那时候就我觉得很幸运啊，就是他们那时候突然来，我也是吓到。大家有空可以去搜寻那影片，对我就吓到然后结果后来因为那一部影片其实我那时候的业绩就有上升了3到4成啊，所以我觉得网络这个自带流量这件事情还蛮重要的，因为现在大家来花莲会什么，就是看部落客嘛，那有时候我们自己拍它的效果没那么强，但假设你今天是找一个小网红，他不用特别强，但是他有一定的流量，那你先锁定一些客群，那如果你请某某某来拍，如果他是一个小有名气的网红，其实我觉得这对那个产业是有稍微的帮助的。好，那再来是那我们就回到云世代再来是还有一个个人品牌的网站建制啊，这个我可能现在点不开啊，这个是还不错，它是帮我们做了一个网页。那这网页的功能，它就像是一个购物平台，它进去可以看到我们所有的产品，然后点进去它有那个加入购物车跟结账的功能。我觉得这个中央做的这真的很不错啦，就是它把我们很多产业都一些数位化，就是现在其实我们都还蛮。怎么讲？因为大家都是习惯就是点开手机嘛，智慧型手机就在手上，那我要怎么消费？大家都习惯就是网购嘛，所以就是因为因应现在大家的消费的模式所以我觉得原民会做的这件事情，我觉得是还蛮不错的。然后再来是行动支付，因为现在大家也都有时候像大部分游客啦，我碰到很多游客都是这样子说，你今天有没有电子支付？大部分都这样子。现在像我连火锅店那边，大家也在问我说有没有电子支付，可是火锅店那边现在是没有，小米甜甜圈现在是有。对，所以电子支付我觉得这一块也蛮重要的，所以我觉得原民会这一块，假设大家不管是家里还是亲友有这个需求我觉得可以跟中央那边去申请这个云世代的这个计划。好，那我再往下看等一下，我还没讲到那个对。刚刚有最后一点目标客群的转型跟锁定再去需求，其实这一点就是我04、03之后我们做了一个很大的改变就是那时候在04、03之后，我们就发现我们的业绩真的掉了很多嘛。那时候在想说，我要怎么办？那个这样业绩那么差也不是，我还要付租金，我还要付员工费，我还有一些原物料费用，怎么办？那时候就觉得说，我就观察一下这边市场，我发现好像没有火锅店然后我觉得好像可以试看看，所以那时候就把那个原本是泰成师傅，他是泰式，后来就把它顶下来。好，来，那 boss 好像我被举牌了，我们要快一点了。OK， 等我一下好，这边的话，我们在未来期许，其实这也是我们一直在做的东西啦，就是原农好物拓展销售，我们有4个核心价值。喂，对，我们有4个核心价值原农好物拓展销售、品牌形象在地生根、地方创生、循环经济、销售投入、永续经营。那原农好物拓展销售，其实就是我刚提到，就是辅导大家农友主要那时候我们大部分辅导的都是我们产销班的啦，到外地去展售。那还有就是品牌形象，就是我们在那边瓦利斯市集，我们都有办一个市集。那不过那时候台风之后真的很惨，我们的帐篷全毁了。对，大家待会可以看一下照片。那地方创生循环经济，那这一块其实也就是我们要怎么样去增加我们的一个在地的就业机会。那这边的话，其实就是我们那边的话已经有聘请到有一些在地的学生嘛，那这一块也都是我们持续在做的。那销售通路永续经营这一块呢，其实就是因为我们我也是那个刚没有提到，我是那个新城商圈协会的副理事长。然后这边的话，其实我们的一些我们有很多资源就是新城书店、上海百货、豆花店，我们甜甜圈、瓦利斯火锅跟那个一些实体通路，我们是可以去上架的，因为那边其实算是一个观光人潮还蛮多的地方。那其实这就是所谓的自然流量啦。其实我们真的不需要，就变成说我们不需要太大的广告，因为大家就是会来嘛。
OK， 好，大家可以看到，这是那个我们在练习曲跟上海百货的一个上架的一些照片。那这些都是除了我们加了红梨，还有一些姜黄，还有一些像那个沙卡当自然农场的，还有那个李玉慧阿姨的一些农产品，我都协助他们做一些上架。那这部分因为原民会的关系，那就是我们这边基金会是完全补助那个农友，就农友他们今天卖多少钱，那就是完全是100%都是在农友身上的。对，然后这边就是也是我们的市集，对，那个吴丽华委员右下角那边，那时候他有来关心我们这样子。那看右上角那个是沙卡当自然农场他们的马告啤酒，真的很好喝，改天可以喝一下。左下角是真幸福秀林的。OK， 那这边的话可以看一下，那个右下角都努，应该本人有在这边啦。对，他那时候蛮有空的，就会来那边去卖他的马告红茶。他像马告红茶，在我小美甜甜圈也有卖。OK， 那也是稍微看一下，大家可以看一下左上角跟左下角那边就是我们的市集。待会可以看一下我们那个真的很惨，待会现在看照片好像还蛮漂亮的然后现在待会看到我们那个厂况，给大家分享一下。OK， 那这边就是我们市集的一些品牌形象在地生根嘛，我刚提到就是我们的市集，我们会持续的办理。那因为现在台风的关系啦，其实我们那边还在整理。OK， 那这边的话就是原农好物拓展销售，就是我们都会去辅导我们的一些我们产销班的班员来到北部做一些展售。那这边左上角就是拿指那个沙卡当自然农场，他们有马告啤酒、马告腌肉、马告香肠等等之类的。因为右下角就是我们家的农产品。OK， 那这边的话也可以看一下就是这边的话刚好介绍我们左上角那是太鲁阁767啦，也是我们秀林乡产销班的班员，然后这些照片是我还有我妈妈，还有那个沙卡当自然农场。那右下角的话，那个也可以介绍一下，那个是我们那个铁道民宿，然后他们家有在自己种咖啡，所以他们家咖啡也蛮不错的。OK， 那刚提到地方创生经济嘛，就是这边我都会请到一些我们在地的一些学生大家可以看一下，大家可以看到那个右上2张为什么会那么多盒子？就是那时候很感谢台泥啦，台泥他帮我们去做一个非常大量的采购，因为我们有做。烤丹麦甜甜圈跟小米甜甜圈，那这边的话是烤丹麦，它是适合冷冻的，所以那时候就是我们做了我记得有2000多个甜甜圈吧，就是那时候就请了一些工读生，那这些工读生也都还在啦，都在火锅店跟那个小米那边帮忙。OK， 那可以看一下这边的话，除了我们当然除了自己的经济之外，我们也会做，在我们能力有限的情况下，我们会做一些爱与那个一些关怀弱势一些行动嘛。那大家可以看到左上角那是他们那时候在那个那什么了，就是公路局那边做那个救灾的时候的驻点。我们那时候就是想说，我们就捐赠一点。好，大家可以看一下还有一些，好，这边的话是那个那时候足球他们得冠军嘛，我们就捐赠了红包跟那个甜甜圈给小朋友。那右下角是那个长光幼儿园的，我们也是我们会偶尔去捐赠一些甜甜圈。那关心他们啦。那我们这块，因为我们还是有在推农业嘛，那食农教育，我们的主题就是什么？从餐桌到农地这个其实我们都是少数的啦，因为我们那边很多照片，但是时间的关系，所以我没有办法全部放。那大家可以看到这边非常惨，对，这就是我们那个台风过后的照片，对，可以看到非常的惨况。大概现在是已经稍微整理过了，但是那个帐篷大部分都全毁了，大家可以稍微看一下。OK， 然后那时候就是拿子他们来。然后那个亚博他们来帮忙，我们来做一个善后，因为真的蛮惨的。对，然后这是那个，因为我们还有些蛮多那个媒体会来做一些采访，然后来看，但是报道者来帮我们去做一个简易的报道，然后问我们说，04、03之后的一些困境啊。OK， 那这边的话就是在去年度了，我们在做这个计划的 KPI 其实在建制网络平台的部分，其实已经协助农友大概有22万的收入。那也有辅助那个大概3张 EQ 有7个农民完成那个生产追溯，2个完成有机认证。那实体通路的话，大概有18万的销售额，大概受益的农户大概是13户啦。那我们在地品牌那个原农场次的话，大概是有创造了220万。大家不会觉得说220万好像很多，其实它是摊给很多农友的。然后大概受益的农户大概500户次。那地方创生循环经济都到目前为止的话，我们是已经聘用了5到10名的一个工读生嘛，那大概也创造了一个60万左右的一个学薪收入这样子。OK， 好，谢谢大家。好，谢谢分享人的分享。好，
谢谢哈，谢谢那个瓦利斯，他们现在那个市集里边哈，那个摊位还很多，所以有想要过去那边驻摊的话，欢迎找那个负责人哈。然后我觉得其实他们的转型是非常成功的哈，有机会我们青发会可以就是再举办一个专门就是针对电销的部分，可以专门请他做一个演讲，我相信大家一定收获会非常多哈。那接下来我们就请一兰来跟我们做一个分享。OK。好 ，Hello， 各位来宾、各位长官，大家好。应该很多人对我不陌生了哈。我先简单的自我介绍一下哈。下一页，好，我是秀林乡南区文澜村的人，然后我的名字叫高一兰啊，因为很多人都误会，一听到我的名字哇，有女生要来，结果看到我的人就很失望这样。然后但是我的名字看起来应该蛮阳刚的，听起来像女生啊，然后看起来就不像女生了啊。OK， 好，刚那个我们的前面这个大姐说，哇，她说我们都很年轻啊，我有点冒冷汗了，我已经快50岁，我不年轻了哈。好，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助理工作室老师的儿子，那个承蒙我们秀林乡公所的文化课辅导的一个有名的，算蛮有名的工作室啊。然后呢，我高中我先自我介绍我的历程啊，简单。我国中以后就去台北读书，台北商专，然后因为当时学校没有宿舍，所以但是花蛮多钱的。后来我就只好转从军，然后士官2专班，大概5专到3年级我就转军服，就直接那时候有这个机会可以让我到军校啊，士官2专班，然后下部队以后在空军，在花莲江空军，然后呢。退伍了也是好，我都忘记什么时候退伍了啦。然后重点不是这个，重点是我退伍以后呢，我就开始在黄辉宝乡长的时候，我就有来公所当了临时人员。然后后来呢，一直到马英九2任我离职了以后，到外县市工作，台中也是待了大概7、8年。我再讲几年下去的话，大家都猜出我几岁了。然后后来。马英九时代的时候开始提振观光，然后那时候也是傅昆萁县长在的时候，然后提升观光，然后刚好死不死，我的舅舅斗用，就是同门那个斗用，开始在我们公所营造了山站跟木古木椅的这个休息园区，然后后来我就回乡以后我就担任在木古木椅当然不管是木古木椅，重点是在木古木椅，然后。担任了4年到8年的解说，但是后面几年因为观光客当时第2任越来越多，台湾观光客越多，我就开始走环岛路线，所以但是走环岛路线都是面对，就为了解决我的经济困难嘛，因为没有工作还是要走观光，可是呢，然后最近这几年就开始，然后接理事长，我现在是第2任理事长，第2任的时候我很倒霉，我第1任理事长的时候疫情最严重的时候，然后那时候那2年根本就没有办法，也开会也很难集中人。然后第2年，然后这一次疫情过后慢慢缓和的时候呢，我就开始我其实我没有被任何灾情打败啦。疫情的话只是少开会，然后我是没有，再加上台风再加上这次地震台风。因为我是平时在回乡的时候，我平时都有在默默做一些回馈乡的活动从我们原民风调这个成立，这个很重要，这个我到时候跟各位分享一下。然后我先给你们看一下我们都有去在做公益，然后到文件站，主要现在是以文件站还有各部落然后现在我们就是有商家的都会去送然后因为我们南区那边因为然后这是这几年我做的活动，然后因为我的总干事就是我们的田小咪，所以当时我看了田小咪很多历练，然后有去看他以前在
教跳舞什么的。然后我有去看他一场街舞结合原住民的舞蹈表演，我很感动。我觉得这个小子很厉害，所以我去抓来我这边。可是后来他因为也是他要养家活口了，他也不可能在我这边忙这么久，所以他还是还给乡公所用。这样他有赚钱的机会了哦。然后我是没有办法养他啦，他的能力蛮大的，对他写计划也很厉害，所以我就给乡公所用好了，因为我没办法养他了哈。然后这是在我们小咪在我们荷兰设计发展协会办的一些公益哈。我还是要讲一下他办这个活动。街舞表演早上就是带小孩子街舞以后呢，然后我们整个活动下来有比赛什么的，但是中间会有你们看到有按摩的，有剪头发的，完全免费，这是我们办的公益活动。所以这一场活动算是一炮而红了，小咪也知道了哈。然后再下来我看一下，然后就是我这几年我开始回部落当理事长以前的那个过程。我以前在观光的时候，你们看一下，上面是我家，我妈妈应该也认识啊，助理工作室。然后这边就是我同事带观光的时候，我们常常去爬山。即使现在还有，现在即使有山友愿意去的话，我会看山友的条件，再带他们登山竹北峰。然后再来就是我们以前的木瓜林场，就文览的比较近的。然后再来就是龙舟，我从华道当教练、当管理，到现在当顾问，帮忙召集人。我还是在帮忙玩龙舟，所以我们秀林乡龙舟在花莲很有名，大家都知道哈。然后呢，再来就是，这个左下这2张照片，刚好就是我在做观光的时候，这一组客人让我印象深刻，就是加拿大的华侨来我家。当然我英文没那么厉害了，我还是有请会帮我翻译的导游，简单的我会讲。然后呢，这是让他们体验什么？让他们体验我们太鲁阁族的文化。我从跟他们解说我们的太鲁阁族的文化、纹面的族群，包含怎么纹面，然后包含我们的编织什么的，再加上就是我们的弓箭。然后这个照片遗失很久了，所以我大概抓个2张给你们看一下。这个地点就是在我家，因为我自己有蛮大的地，我现在也住那边。然后当时就把客人带到我家干嘛？烤肉，然后体验一下射箭，然后看一下我们怎么用格鲁蹦去抓山猪。就简单陷阱这个是我目前现在还在努力让各部落有这个机会，有这个能力可以让他们带看一下，好，因为这个当时做简报的时候没有跟小咪讲好，所以我顺序会乱跳不好意思，跟你们讲一下。刚听了前面几位那个我们的那个分享人讲然后前面因为我们这一次今年是蛮严重的，从地震一直到台风，就是我们南区，我们秀林乡很长，北区这边绝对是绝对是比较靠悬崖这边，我们南区的话就因为临近寿丰乡，所以说还好，只有我们的有一些原本的祖传的地有剥落而已。这个相关单位及政府部门都有来做补助了，所以我平时还是有在主要最近这几年都是以风钓鱼。我们因为文兰村靠近寿丰乡水产多，所以我们文兰村从以前就是喜欢钓鱼的非常多，然后呢，其实你们到文兰村可以看一下，每个人吃五国鱼都吃到吐了，都吃到会怕，然后那个脸几乎都很像五国鱼，你知道吗？所以我们有时候我就集中我们这些很会钓鱼的人来，我们现在有成立私人协会叫做原民风钓，我们吃鱼也不可能吃那么多，大概就集中起来，大概我们就几个集中起来以后做爱心，然后开始做爱心，然后从办活动钓鱼比赛的活动看一下。好，这边都是我们之前钓鱼的比赛钓鱼比赛跟办活动，然后这些鱼集中起来呢，然后我们就会杀完，因为不能放太久，杀完以后会冷冻以后我们就开始哪里送，我们最远有送到和平，然后也有送到万荣，然后我们会里面也有别乡的，所以我们有时候，然后最近都是我们刚开始是以文件站为主，还有小太阳，还有像是我们34道 Debogo 的，然后还有我们到和平。到和平的时候，我还问那个丫头村长说有路有没有通，有通我们就赶快过去送，要送。
然后送完就赶快回来这样。然后也感谢他们有发一些感谢状给我们了哈，这是我的个人分享。然后其实我们好，我的结语就是很简单啦，北区、北中南，我们秀林乡北中南都不一样。我们南区是台风都遇多了，然后地震也遇多，但是没有很高的大楼倒。然后，但是台风的话，我们是只怕做大水。做大水的话，从奇莱山、木瓜溪下来的水会影响到我们的。可是今年地震，我们这边是还好，就摊了。然后呢，所以我们这边我平时我都有在部落默默做一些公益的活动。我最近用原民风那个我们风钓鱼的资源，在慢慢做公益。然后当然我目前灾后震后想要做的是什么？我震后要做的就是把这些有观光人才的、有解说过的，都在我们部落蛮多的，因为我们木古木语都几乎都是我们在解说，所以我最近想震后，我把结合我们这些青年，结合我们这些有经验的，然后传授他们解说，还有钓鱼，因为钓鱼活动集中年轻人来学，我们还想开课嘞，然后呢，让我们这部落活络起来。好，然后观光的话就是靠我们这些，因为我们有好地方嘛。木古木语很可惜的地方就是硬体设备没有做好，所有的硬体设备就是安全性有什么都做的不是好，软体设备已经有了，我们等待硬体设备哈。然后希望相关单位我们能够协助我们哈，谢谢，我的结语到这里，好，谢谢。再次谢谢我们的分享人，谢谢依兰哈。那个，好，这里钓鱼钓到那个可以做爱心，也是很厉害哈。谢谢。那接下来，现在夏天正夯的哈，就是我们的那个独木舟跟立桨。那接下来我们就请许晴来跟我们做这样的一个分享跟转型。好，掌声欢迎。在这里也邀请现场的嘉宾朋友，手机记得关静音，谢谢大家配合。Karena idam soy empia tak kana. Empia. Empia tak kana. Empia. 巴给大巴嘎喊啊！我要借你们的双手，拍手鼓掌，代表你没有睡觉，才可以听得到我在讲什么。因为在座的每一个人都是官，我看到了非常多的官在这里。那我来到这里，代表我们整个在做休闲运动的，休闲、观光、游憩。这3个非常的相似，都等于一个在同线上的事情。秀林乡观光，你看游憩、休闲、观光这3个字是同一等线，在一个同一个名词上面去做分名词来去做解释的话，是一样的，是类似的。然后我们现在碰到的困境与未来，那我不会按着他们的所给我的主题，因为我要把重点直接讲出来，因为我们发生的事情是从过去式、未来式，包含现在进行式。好，来，第一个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2栖类户外运动休闲的负责人，哈摩诺冈温喜本纳古阿当 Hohos。因为所有的人都在边都要睡觉了，所以说我来到前面我唱一首歌给大家听好了。掌声鼓励。比巴拉摇，比一声落黑，哇哦！少你个乌鸦，不输楼丹达是必要。乌鸦的少红一样，嘎呀哒一哒的路古。不比一本拉要比一声落黑，没有拍手不行。嘿，比一本拉要比一声落黑，拉给神道的路古，
高外边很难你呀，比一本啦要比一身罗很干那的吉亚你哦，很木那等吉亚，不。啊，好了，我看到了，你们清醒了，非常好，太棒了，这才是听到主语哦，音乐就是让人活起来，就像我们的主语也是在我们借着很多文化上面的事可以结合休闲运动，借着许多的事情可以结合，而不是单一作战。待会我会在后面上统一讲。好，谢谢。好，我是大安技术学院企业管理系硕士毕业。啊，我的最高学历是在硕士啊，然后中华民国水中运动学会全地形车 ADV 主任委员，好，然后应该是说这2项的话，我应该是在中华民国的全台湾，好，我是 ADV 的主任委员，我们专门进行的就是救援，好，然后我参加了，我也是新秀的一消，这次的救灾我也参加了，好，然后在沙卡当里面去，好，然后接下来04、02我也参与了，哎，太鲁阁号。哎，我们这边重大的事故几乎都有参与到。然后我记得的话是千里眼山，哎，然后从上面背一个女孩子下来，哎，好。然后接下来我的水域专业证照从体育署一直到，应该是说我经历的过程，从水域的活动教练蛮多的。然后从最小的学员一直到教练的历程，一直到总教练的历程，一直到可以去指导别人，甚至。在太鲁阁，在中华民国水中运动协会里面，第一个可以站在全台湾的舞台，因为我可以发证照，代表我是一个我们讲的中华民国水中运动协会的 ATV 的主任委员，也是我们的执行官。好，或者看任何一个活动里面的，我们要执行一项活动，因为会有危险的存在。好，所以我们在经历了很多的每一场训练、每一场的救灾所累积的经验。好，我们的议程很简单，我们看一下哈，我们的主题第一个，我把我们今天的所有主题直接分成5项的原则。好，主题第一个，危机来临时如何应变。然后我的 PPT 很简单，因为我要变相思考，所有的人要去思想，因为我们在场的每个人都是长官。危机意识来的时候，第一个我们要知道已知危险，已知这个危险哦，我知道这个一定要建设，这要做挡土墙，这要干嘛？哎，这一定要做，这一定要做的建设。然后第二个，哎，未来的，哎，这不行哦，这可能会有未来的趋势，去考察，哎，水土保持有没有问题？哎，所以说从我们讲的外部的危险跟内部的探讨，甚至人员的管理，都包含在其中。好，接下来我们再看，将巨大的压力变为超能力。很多人在碰到很大的困难的时候，你们会遇到一个很大的问题，哎，曼杜干尼达。哎呀，怎么了？没有路了，断了，回家的路没了，哦，然后呢，没有物资了。当你遇到问题的时候，那其实这在40年前我们大家就知道了。为什么40年前就知道了？苏花公路只有一条，中横只有一条，铁轨只有一条。在这个10年前，我们已经老早年轻人就已经想过了，如果不做这条路，会发生怎样的事情？会发生怎样的事情？对，由我们去思考。好，我还是回到第一个主题哈，因为我也是在2014跟2016，还有最近是2019，好，2018的时候，我也是代表着我穿着自己的族服，然后站在国际舞台上面比赛，然后拿到全国的比赛，我是第16名，真的是很不得了的一个活动。好，为什么进到的？因为我第一个参加的比赛的时候是很多人冲进去，好，那个比赛是叫立式划桨，好，未来会在国际的舞台上面，好，然后我们讲到危机的来临如何应变，那很多的考察书本、很多的文献都知道有3大危机。那我们现在讲到丘陵乡现在的危机是什么？外部危机是什么？内部危机是什么？我们的外部危机就是天然灾害，地震。我们害怕，第2，台风，我们害怕，哎，还有呢，下大雨，我们害怕，还有什么天然灾害？我们这里没有冰雹，哎，我们这里没有海啸，都没遇过。那这3个危机，我们要怎样来去应变？在座的每一个人应该会知道，
有许多的文献，许多的东西。那我们要把后面的至少去思考、去思想这件事情，就是说，已知危险，未来的危险，我都把它提早先做好了，后面不再有危险。这将会是一个完善的。好，然后第二个，将巨大的压力变为超能力。这件事情很简单，因为拿着麦克风讲话真的是，因为我就喜欢拿着挂耳机啦。我放下来，我声音很大声。将巨大的压力变成一个超能力，需要的是每一个在场的中央的人员一定要达到。好 ，OK， 那一定要达到中央的人员，我们讲的。在中央的，不管是地方的，或者是村的，或者是部落的各样事务，要团结。刚刚所讲的要团结，五指张开没有力量，五指合并，这才是有力量。族人，我们老人家常常以前有一句话，我们吃的汤、吃的东西如果没有加盐，我们所吃的是没有味道的。猎枪里面没有装火药，我们打的是鸣枪。如果能把这个思考问题给大家，很简单，就是要团结一致，先解决问题的目标性。需要中央政府与地方协调合作支持，从中央开始中央开始法律法，不管每一条原住民基本法、原住民自治法，或者是各个原住民的建设法。需要中央去同意。接下来，我们的县政府、我们的议员，需要的是如何去帮助我们的建设，各式各样的文化、观光建设，在上面就需要我们的执行地方最高的，我们就是议员，拿到经费给我们的乡。接下来，我们的乡所有的我们伟大的乡长，我们各位科长，如何讲一句话，让底下的人很简单，当你不会做的事情的时候，找专业的来做，你将会发现，原来更多的事情会营运得更好。一个人的头脑只是在自己做，而不是在帮别人做。不要问国家能为你做什么，要问你能为国家做什么。你为花莲县做什么，要问你能自己为花莲县做什么。真的是你不要问自己能为部落做什么，要问的是你能为部落做什么。就像我们每一个人在场的都是官员，我们在做的是我们自己，我们的亲身经历。要求的就是中央政府与地方，第一个法律法要怎样去做，才能让产业去执行。接下来再让你们的产业去执行的时候，你要地方如何去支持他们，如何去配合他们，是蜘蛛网式而不是单向式去进行。如果单向式进行，无法。未来的观光产业、休闲企业、观光的产业模式，我们会走在的不再是单一路线的路上，好，第一个我去看到后面了，我举例，当我们讲的玩的专业、玩的安全、玩的精彩、玩到全台、玩到全世界，为什么会举例这个？我只讲玩而已，玩可以玩的专业、玩的精彩。因为 SUP 历史华奖在台湾已经经历了差不多6年以上，今年是第7年，在国外已经快20几年了，中国已经发展到18年以上了，所以他们的选手越来越多，他会从未来的休闲模式，会从休闲化、亲民化、专业化，甚至模组化训练，每一个都走在奥运的舞台。然后接下来我们再把第2项这个休闲运动变成全民运动，不只是 SUP 啊。不只是游泳啊，不只是独木舟啊，把所有的运动当作全民运动，我们在里面进行。然后刚刚讲了非常重要，像刚刚那个甜甜圈，他们所做的那个据点，第一个点，休闲产业的据点。你们可能不知道一件事情，我们常常讲北区花莲黄金三角，谁知道在座的黄金三角？北区花莲秀林乡的北区花莲黄金三角，北至和平，南至三站溪，东就是我们讲的太鲁阁国家公园，这就是我们讲的黄金三角人潮区。
之前的人潮区，绝对是人潮区。当三站曾经是一个夏天很多人去碰水的地方，太鲁阁是千万人都会去的地方。但是和平，军朋会发现，其实从清水断崖、和平的一些景观区也是很多人在去。这是我们的北区，就当时如果结合好，其实秀林乡我们自己可以把它互相所有的产业结合在一起，而不是单独的休闲运动，而是配合部落跟部落之间联合，把人带到部落来的方式。SOP SWOT 分析哈，第一个我们最主要的据点很重要。好，我们的劣势在这里，我们不可抗拒之因素，刚才讲过了，道路中断、地震、台风、疫情。然后呢，其实我们的机会，如果我单讲 SUP 的话，市场发展可以从宜花东、高雄、台北，我们只要做一个室内训练场就可以做了。室内训练场可以做非常多的东西，哦，好了，不要急了，嘿。然后接下来我们 STP 的分析，就是我以立式划桨来讲，就可以做出非常多的东西，在我们未来的小朋友，从国小、国中、高中，甚至到大学，可以一系列让他们训练上去，变成未来的选手。然后行销4P我们就讲了，看，就是未来可能我们要做经营做这个事情的时候，产品、通路、促销，其实在里面其实蛮多。如果有喜欢看我的 PPT， 甚至研究过的之后，可以拿去然后拓展的市场，未来我们比较特别的是，因为我们在特殊地形，宜兰花莲台东，因为我们的浪通常都比别人来大，所以我们在训练国外的时候，我们很适合到日本去比赛。然后推出的新产品，其实我们讲，因为单独只讲立式划桨，讲到太多的水域，因为讲不完。那室内活动，你看，我们从竞速、绕标、激流这3项，已经在国际比赛，甚至会在亚运跟奥运的准备要进行了。2028年你们将会看到台湾有原住民参加立式划桨比赛。好，然后接下来我们在做休闲产品的时候，要提升品牌知名度，其实很简单，将双方互提升，台湾水域界认识我们，甚至让各地连结，甚至把有人潮带到前方来，那就是前潮，这会造成3赢的局面。想让事情有个起头，只要停止说话，然后开始做，进行去做，就会成功。好。谢谢大家那我看到这边，我介绍一下这个图好，我去介绍一下这个图，因为这个图我们讲的最有名的清水断崖就在这里，最美的三站溪在这里，三站溪清水断崖，小清水，这是小清水在这边，这是我们讲的在太平洋海上的日出。那我们看到了，其实虽然地形被破坏了，但是只要人在，我们只要团结。数不给人容忍，我们只要团结一个心，只要肯做，部落不要分散，秀林乡会更强大。因为我知道我们秀林乡有许多很漂亮的地方，只是很多人没有去看见。那没有看见的时候很简单，当我们放心安心的去做去执行，各位长官，当你忙碌的时候，闭上眼睛，听一下，你就会看见你要做什么。当你要做的时候，去做，因为这是我们太鲁阁族猎人的话。当你忙或怎样子的时候，安静，不是用心，用耳朵去听不到，用心去听，才会听见你想要做什么的时候，你才会发现，我们该做了，行动了，不要讲太多话。老人家为什么？我说跟巴嘿，对，去做去执行，人家才会看见。所有的科长、所有的长官们，未来在这边所有可以为部落做事情的人，麻烦你们了，谢谢。谢谢分享人的分享。那接着，让我们有。好，谢谢那个许晴能上山又能下海又有多10项全能，然后专业证照又非常多那就非常谢谢我
我们这4位的那个分享。那接下来就是大家可以提问哈，因为我们都是属于产业界的，那甚至这里都是负责人，所以大家对像现在网络很夯嘛，然后 AI 啊、数位啊、电销啊、行销啊这方面，我相信这都是年轻人现在最感兴趣的部分。那所以大家就是听完我们的分享之后，也可以给我们一点建议，或者是你们想要了解什么的话，现在这个时间就让大家来做提问。那个我们拿那个对啦长者那个话来讲说，那个很有人才的，很那个人才的。然后再就是那个文览的部分啊，我比较关心的是我没有看到新闻讲的那个沙巴哈，就是拉丁沙多拉斯啊，那个好像也是文览的那个困境这样子。那我们会比较想要多了解这一块这样。然后啊，这个大同大理那边啊，我们有订过，不错吃。然后我有一些亲友是素食的，然后我会比较关心说，因为我订了第2次，叫我太太订，然后我会比较关心说，我这次订了什么时候可以拿得到这样子。然后这方面的资讯或许是一个可以改善的那个什么点了哈。然后我看到瓦利斯啊，我觉得这个就是什么产业教用手册这样子。就是刚刚听到你在讲的时候，我就直觉就跳出个画面，就是产业教用手册，然后只要去到那边都可以找得到答案。我觉得多角化经营里面，或许这个是一个，就是那边是一个产业教学中心这样子，大家可以过去报名，然后交一些学费啊，大家就可以带回自己的部落这样子。以上，谢谢。好，谢谢你的分享。那在座有没有嘉宾朋友还有任何的问题想要做询问的，或是跟我们主讲以及分享人做分享的部分？好。主讲还有分享人，大家好，我是秀林乡公所观光科长海云哈。其实，在座的事我都很熟哈。那很多不管是同里部落的问题，还有农业的问题，还有依然在推狩猎或者是一些公益的，其实他都有跟我聊。在许晴，他也有跟我讲一些观光休闲，还有甚至之前有跟你们协会合作一些推动一些自救，一些沙滩车用沙滩车来救人的这样的部分。其实这4位，其实在我业务上都有接触到吼，那我也很肯定他们这一路多年来的跌跌撞撞。其实碰到了很多状况，尤其是亚夫，我每次去他店里买东西的时候，我都会坐下来跟他聊很多，然后他有很多的想法，然后我们也是很鼓励他。那如果在公部门这边资源有什么是我这边可以帮忙的，或者是有一些连结资源，我们这边公所文观会会一起来协助推动。那再来还有许晴，现在就是讲真的就是观光面临最大的一些困境哈。其实文化观光课不是只会办活动，那我们会整合很多部落的产业。那甚至我们最近碰到了崇德一些产业的业者，他碰到一些生计的问题。那除了黄金海岸生活节带动中别的产业以外，不是再是一个听音乐看表演的一个活动。我们甚至有办了独木舟立桨的活动，我自己也都下去亲身，我玩了3年哈，我觉得你可以面对大海，又可以看到我们的美丽的山，那是多么一个享受的。然后你又可以看到日出，那你会很感谢上帝，很感谢这块土地，这个族人给我们所赋予，给我们一些这么多美好的一些事情。那也很希望我们的族人哈，可以带着我们的不管是亲朋好友啊，还有外面的一些观光客，都可以到我们三站溪，还有我们的美丽的崇德的海岸，这个每个地方都很漂亮。其实北中南真的是秀林乡真的是太狭长了。像一兰，我们最近要推动的就是木谷木鱼自然人文生态景观区的划设。那这个案子县政府很支持，县长也很支持，乡长更是不断的一直催促我们赶快跟部落去做一些协助的工作。所以
我们8月，应该会在9月底以前会把这个案子招标出去哈。那接下来就完成要做一些画设的工作。那很多在公部门我们台面上做的事情，都是要按照我们都讲依法行政嘛。所以其实我们不是官呐，其实我们是公仆，我们是在为村民跟乡民做事的族人，我们也是在地的族人，所以不要说我们是官，我们是公仆这样。对，所以是希望是说，很多事情就是在面对部落的一些不同的声音的时候，当然公所都希望可以站在一个整合的立场，去协助部落做一些很多公共事务，那可以促成一件美好的事情，我觉得是需要大家的一起的努力这样子。那在座的每个年轻人是真的都很有想法，也很有干劲哈，尤其是许庆，我真的看过他做了很多事情，他也可以搞那个上山下海都可以，就是很佩服大家的能力。还有慧莲，他一直在默默的在为部落做事，我觉得看了自己都很感动。那所以我觉得我们在场应该给这4位更多的掌声。哦，谢谢你们。那为秀玲可以做这么多事情，那我们在公部门做事的这些公务员，那我们就尽量就是能做到的，一定会帮你们这样子。哦，那以上是我的一些想法跟分享，谢谢。谢谢那个海云哈，这从04、03一直到现在，其实我们不管是大同大里部落，或者是我们其他的这个像那个瓦利斯市集，我们其实都受到公所这边很大的帮忙哈。然后还有就是一些乡长啊，还有伍丽华委员，他们也都很有大力的在帮忙我们。那其实很多事情不能说只有靠我们自己的力量，我们是可以自己做，我们很能做，但是我们还是需要公部门的这个资源，我们还是需要这些就是官员的这个帮忙协助之下，我们才可以把事情就是慢慢一步一步的再把它推动。那甚至说我们可以，我们并不是说为了我们自己，我们是为了我们的族人，我们也希望就是让我们乡内的这个文化观光的部分呢，能够活络起来。发展起来，甚至我们也都很想要，就是说，我们也可以打造一个类似像新城老街这样的一个模式，我们一定可以哈。所以这个部分，青发会你们有一个新的题目哈，这个或许我们可以在这个部分可以再做更多的这个钻研。好，谢谢海云科长，谢谢。这边还有没有嘉宾朋友有需要做询问的？喂，好，不好意思啊，就是我会挡到他们吗？我站旁边好了。好，其实刚刚因为那个公所人员请我说，就是发表一下想法，然后那好，我去那好，然后我简单来说，然后在这桌上的4位哈，有2位哈跟我非常熟悉哈，从04、03之前，其实我们就很熟悉了。我先讲大同大里同里部落，在第一时间哈，其实我知道同里部落发生一些土石崩塌啦等等的，那慧莲理事长第一时间就赶快跟我们做联络。那其实我们也马上的跟委员报告，目前同里部落大家知道一件事情，04、03地震之后，本来是4月10几号，同里部落要回家的路就要做了，结果没想到就在那做之前不到1个礼拜的时间就地震了。那在第一时间，其实伍丽华委员做了一件事情，他说：我们来想一下，回家的路现在不能做了，那我们要怎么样让同里部落在地震之后的这条路可以赶快回去？所以其实当慧莲在跟我讲说，那个因为他们平常都叫我大树，然后他们说大树拜托帮我们想个办法，那个我们想要找工具，对吗？找工具，然后钓怪手上山，怎么办？我第一件事情我只跟慧莲说，我只说一件事，我说先把法规看清楚，把法源看清楚。那至于他也跟我讲得很清楚哦，他告诉我说，我们不要你们做什么，你们只要想办法帮我们把飞机调上去就好。好，所以我就跟他讲，法规要看清楚，剩下的交给我们来去协调，公所来协调，县府来协调，空勤来协调。但是还有一个很大的重点，团结很重要，族人内部的这些共识一定要有，否则这件事情，哪怕你今天拿到钱买到了挖土机，都上不去。因为你的光自己族群内的一些意见或者是想法不对的时候，这件事情都没有办法成，甚至往后调上去了之后，
要挖的时候怎么办？谁来做？谁来一起去发号施令？这都跟他讲得很清楚，所以很开心啦。当然，这中间委员有出一点力，不多，但是至少我们都一直陪着他们在做这件事情。亚夫是我的高中同学，同班同学。嘿，当他的小米田园圈红了的时候，刚好我那一段时间很常到新城老街，我很佩服他。真的就像他说的，我上个月底的时候看到他那个店要开的时候，我心想说，哇靠，这个人真的很猛哈。可是今天看完他的内容以后，其实我也要跟各位讲，他那时候知道我在当委员的地方特助的时候，他就跟我讲说，我跟你讲，我们这个委员有帮一点忙嘛，我记得好像那时候有跟我说这句话。所以后来我就在04、03地震之后，其实我也第一时间就先到摊位去看他们说，有没有需要协助的。那后面其实也跟乡长谈了很多啦，就是说即时勘灾，也跟乡长来讨论这些事情。那我希望你加油，坚持下去，然后就是那就再麻烦好，我一定，但也请大家就是尽量邀朋友，瓦利斯火锅很好吃。好，那风钓鱼对吧？文兰村竹逆工作室我知道。好，文兰村这一次04、03地震那个离家后面嘛那个部分啊，委员在第一时间知道以后，包含了跟村民高成新他们很快4月20几号去嘛然后5月初就那个原民会跟那个国家工程委员会就过去了，然后所以其实我要讲的是什么？就是说到这里为止，其实目前应该还没动工吧？准备招标。有年底要发标，你要标了嘛？对，他们那个县府有，因为在我们委员帮助下，县府很快的就赶快找工程设计，因为我们摊的地方是第3河街啦，所以还好，只要把第3河街把它挡土墙弄好以后，它就不会摊。好，这里感谢委员给我们的那不个。要感谢，这是应该做的。我今天不是来讲政绩不是来推广委员政绩，但是我们真的有参与，我们才敢讲；我们没有参与，我们没有帮忙，我们不敢说所以文兰村这一块啊是一个长久以来的问题，听说这已经10几年了啦，在我小时候可能就已经有了，一直陆续摊，但这一次摊了2、3公尺，然后以至为止移到民宅，其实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议题。所以其实我觉得一样。这件事情我们也是依法去找源头，才有办法做解决，找来各部会才有办法解决。最后许晴的部分，我刚才被你很感动，你做了好多事，而且你有好多执照。但是，我刚才也问了一下那个我们公所的人员还有后来我知道那个文官的科长在这边嘛其实我刚只问了几个问题，第一个安全性然后还有法规法源会不会对这件事情，那我觉得这件事情就像。我刚刚举了一个例子就像新城的沙滩车一样，然后地方自治法，然后中央的法规要松绑，还有这些都要做到。所以其实如果就像你最后说的，从中央到中间的，然后到地方到基层要协调好，所以你们的声音很重要。你们的声音很重要，所以青年如果站出来到这样子，好，我要结束了。好，然后最后的重点就是把声音集中出来，找对的方向，然后一起来做协调跟一起的沟通。我觉得这个才是办这个论坛最重要的地方。好，谢谢。好，谢谢。要回答那个啦，回答他们问那个刚刚问题啊，就是很重要，就是问刚刚因为所有的一些部落的事务，部落的那些也是蛮重要的，因为现在我们有部落的一些。我们的每个部落都有各部落的组长跟一些组长还有一些我们的主席然后所以还有那些事他们其实都要知道，因为老人家跟我们年轻人，因为有一些可能沟通不良，所以说我们是希望说，真的就是要从部落开始做起，而不是从每个人从部落开始做起，每一个部落跟部落之间才能达到一个共识跟协调然后刚刚在讲了为什么会把你们说官员们？没错，为什么？你们有职务，你们的职务是，比如说科长，我们的科长，和我们在座的或者我们的乡长、我们的村长，有长字辈的，我们都称官。为什么官？因为你为人民服务嘛。这4个字，我们要求你帮忙的时候，为我们服务，真的有你们在真好。
如果没有你们在，我们秀林乡真的没了。所以说，刚刚我讲的那句话很重要：为天地立心，为生民立命，为往圣继绝学，为万世开太平。这句话是要告诉所有的官员们，所有的，因为真的，我们真的就是有他们在，我们才可以这样做。哦，如果没有他们，如果我们没有说话，也听不到他们的声音，所以我们要团结一心。谢谢。好，谢谢主讲人跟分享人的激烈的分享。好，那现在呢，我们是中午的 ，OK。好，那我们这里邀请。是，好，各位那个青年，大家好。然后我们今天上午的时间是分别了找4个面向，我是这次青年委员会的总召，所以我们不是听完这个就结束了，我们把你们今天上午场次的有记录在你们笔记本上，然后我们会有在下午的场次叫3点10分到4点半，我们一个综合座谈的时间。因为这个面向太广了，不可能是请一个面向就可能花大家的时间，我们会拉到下午。把各个面向的就会在这个综合座谈这边谈论，然后等一下会不要打扰大家午餐的时间，记得拿那个便当券。然后我们先谢谢这次四位来的嘉宾，谢谢。谢谢。那现场有领到那个餐券的部分，好，那待会我们先做合照。那有请我们的主讲跟分享者稍坐一下哦。那我们要有摄影，开心一点啊！那谢谢大家上午的积极参与。好，那便当券的话呢，我们有我们的入口处、签到处的地方可以做提领的动作。那我们会议厅，好，那记得是在我们的这个册本的最后一页，最后一页有那个餐券的部分，那记得由餐券的部分来提领我们的便当，谢谢大家。总共有2张哦，一张是便当券，一张是在结束之后的伴手礼券，那不要搞错了。谢谢。